美式躲避球呢是起源于欧美地区的美式躲避球运动。那在全世界已经有超过90个国家有美式躲避球代表队了。台湾目前是由中华民国美式躲避球协会为官方组织在负责推广。那目前在全国各个县市也都有美式躲避球代表队开始了。美式躲避球它是一项非常刺激、有趣、好玩跟热血的新兴运动。不管你的性别、年龄、身材、体型，你都可以来体验美式躲避球的乐趣。欢迎加入我们，一起透过美式躲避球建立运动习惯，还有认识更多的新朋友。相较于传统的日式躲避球呢，美式躲避球使用的是泡棉的球具，所以它被打到，就算在成人组的运动来说，也非常的安全。那美式躲避球有一个数字叫做666，意思就是场上6个球员对抗6个球员，只要先把对方6个球员全部打出去了，你就可以拿下胜利。那场上使用的是6颗球，所以它更讲求团队默契、战术讨论跟沟通。快攻又叫做拖车战术，一直当比赛开始时，双方球员前往中线拿回右方的3颗球，拿到球的球员快速将球传递给后方在启动线等待的球员，直接攻击对方的抢球员。如此一来是非常有效，可以击败对方拿下第一个球员的方式。看东打西又称为斜角战术，一直当球员攻击的时候，让对方误以为要攻击正前方的球员，但实际上是利用身体和视线的掩护去做一个大斜角的攻击。在美式躲避球呢，球是你的武器，同时也是你防守的盾牌。所以当你手上有球的时候，你是可以利用手上的球将对方的攻击作为一个格挡的保护自己的动作。所以当手上有球的时候，千万不要做闪躲。那当你打完球之后，也可以快速做一个反击。接球救回，在美式躲避球场上，只要你可以接到任何一颗攻击球，你都可以救回已经出局的外场球员。那先救回来的顺序就是以先出局、先回来判断。美式躲避球是一项非常好玩、刺激、有趣又安全的新兴运动。它不分性别，不分年龄，所有人都一起可以享受美式躲避球带来的美好。我们在1月18、19会进行第1届全国美式躲避球锦标赛，欢迎一起收看线上直播，我们球场见。美式激情，全力投搏，所有透过线上收看的观众朋友，欢迎您在这个今天1月18日跟19日连续2天，哇，今天太阳露脸了，好天气，在这个前一阵子都有这个寒流来袭的情况下，给我们带来一个好天气。那今天呢，同样有一场别开生面的比赛，在新北市的泰山体育馆，我们将来进行第1届台湾美式躲避球锦标赛。哇，观众朋友，以前如果有看过一些好莱坞电影像铁男躲避球呢，可能对这项运动之前有点陌生，然后呢，透过我们今天的转播，会再带您来回温这个运动的魅力所在。那今天呢，很开心邀请到我们这个中华民国美式躲避球协会的这个非常年轻有为的理事长李承安 Eddie 和我董静乔一起为大家带来前面的这个转播的讲评。Eddie 早安。早安，大家好，就是早安，我是 Eddie。那目前是担任中华民国美式躲避球协会的理事长，是。那目前也在全力推广这个运动。对，很开心，今天第1届全国赛终于开始了。没错。好，Eddie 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当时是这个美式躲避球，您是怎么接触，然后一直促成到今天第1届这样举办的契机？当初呢，我是在香港有短暂的生活过，有工作过一阵子。那在香港学习到了这个对台湾来说算是新兴的运动，没错，对，所以我觉得哇，这个运动太有趣、太刺激了。然后重点是很安全，这个球，对，它是泡棉球，对，所以它其实打到身上并不会太痛这样子，对。所以我就想说，这个运动是不是可以带回来台湾，然后让大家认识一下这个新的运动？因为其实台湾人
蛮多人在打躲避球的。没错。像我是7年级生，我小时候也是看这个以前我们传统日式斗球斗球而谈斗，一定是对弹回忆屏这样，没错。然后现在透过这样美式的新兴的这个，我们在场上有各队6个人，然后6颗球的对决，我们再跟 AD 一起来探讨今天这个比赛啊，我们陆续精彩展开。好的，那第一场呢会由这个新竹市来对上宜兰县，我们男子组的预赛。对，跟观众朋友报告一下，我们本届虽然是第1届，但是参赛队伍非常踊跃哦。我们男子组一共有10支队伍参加，是对，那不止来自我们本土还有来自这个海外的队伍，是对，所以海外的劲旅，对，第1届就办得很国际感觉哈。没错。好，那我们来看这个画面上。下方的穿着红色球衣的是新竹市，然后在上方穿着这个迷彩的是宜兰县。好，场上6人，美式躲避球关键的666哈，6颗球，然后6个人的比赛。哇哦，电光很混乱，对，电光火石般的这个攻防同时发生。就是因为场上有非常多的 action， 所以也会需要有蛮多的裁判们帮忙协助之外，你是不是也很讲求选手自己的这个自发性跟公平性？对，因为其实成人组的球速实在太快了，所以有的时候这么快就是削到身体就是真的是蛮难去看到的，所以我们特别讲究的就是球员的诚实度，只要你有感觉，我们就会主动诚实的走出去。对，然后当你看到对手很诚实的走出去，我们也会不吝啬去给他一个 respect 这样子。对，这是这个运动的这个君子精神，非常运动家精神讲究。哇哦，这边有成功有效击中哦，我们看到新竹市的34号。转眼就剩下3个人。对，转眼剩下3个了。可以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个我们新竹市的代表队是由我们这个传统的台湾躲避球，就是台湾人熟知的这个日式躲避球的班底，一颗的，对，一颗的这种。然后他们是台湾的这个知名的强权班底这样子。然后刚好宜兰县组成呢，是我们就是美式躲避球出身的，就是从来没有特别练过单式躲避球，对，所以他们一接触就是美式躲避球，所以我们可以看一看这样2个不同躲避球这个火花，对。虽然都会有这个投掷跟闪避的主要动作，但是这种传统的1颗跟美式的6颗，我相信在战术发挥上还有像美式的可以做这个 blocking 的这种动作有一些战术细节也会不一样，完全不一样，对。刚刚主播讲到 blocking， 对，确实就是美式躲避球呢。当你手上有球的时候，你可以用球把攻击你的球去把它格挡掉。对，只要不要自己打到自己的身体，都不算是出局。对。我们刚刚看到，对他把它挡掉了。没错，宜兰县中间的选手对，他刚才就眼明手快，把对方的球给拨掉。是，对，而且还有非常多的假动作的运用，你看，对，就是随时都会出手，但是不知道什么时候要出手。是，对。瞬间虽然双方形成一个3对3的情况咯，是3对3平手。哇哦！所以他攻击的瞬间也可能会成为目标。对，所以这边应该形成了一个1换1，2打2。哇！这个跳起来闪球闪过了，真的好精彩哈！刚才这个15号那个鱼跃龙门的动作，陈凯哇，整个人都快跟这个呈90度平行了，非常厉害。好，这边他成功攻击到宜兰县14号林星辰选手的腿部，这样子2打1，2个，哇，他把自己的面积缩到最小，然后手上举着2颗球在做防守。是，可以跟观众介绍一下为什么他要这个一个人的这个宜兰代表，他要伟杰，他要主动攻击，因为在美式躲避球的规则来说，球多的那一方要主动先出击，对。他漂亮的挡，对 blocking 挡掉了，所以现在上面的球员有4颗球，代表他一定要主动先丢出1颗球，对。因为场内也剩下他了，所以所有的队友都在帮他捡球，他的这个球的来源是很充足的。是，
但当然他这样一直投掷，如果无效的话，他也是在等于是他的体力管理也是要做好。他当场打一个声东击西，对，尝试狙击新竹3号的柯高翔啊，是对，结果没成功，但持续在做尝试。所以这样的特性，我们可以看到美式躲避球是不是可以发生？即便剩下最后一个人，他还是有逆转的机会，绝对有逆转的机会。只要他善用手上的球权优势也就是说，他千万不要把手上的球全部丢光，因为他会没有任何球可以保护自己。好，现在机会来了，他想要接球，击中！哇，他们俩刚才已经这么近了，这样子还接得到吗？对，他其实想要挑战，就是美式躲避球它有一个原则，就是接到球就可以救人，接杀出去。对，他攻击我的人就会出局，所以他刚刚看起来想要拼最后那一个机会。对。哇，我想说这么近，那个球送出来，可能都没有反应时间了。对，哇，那是一个艺高人胆大的尝试哦。没错。好，那这样恭喜宜兰县哦，这个先期得点，拿下了第1点哈。是，刚刚看起来是击中有效。也跟观众朋友报告一下，因为今天的这个队伍众多，那我们在现场其实有2个场地同时在进行。那这个转播场地主场地呢，就是您现在看到的新竹市对上宜兰县。那在预赛阶段，因为10支队伍他们会打一个单循环，所以都会遇到彼此1次。然后预赛的部分呢，我们是打15分钟。在这15分钟内，谁能拿下更多的局数就可以获胜。是的，然后最后我们看这个大家累积的分数最高的，这个4支球队就会进入到我们的决赛。哇，所以在等待我看他们都会用采取蹲姿去尽量缩小自己的面积。对，也顺便是这个体力啊。所以我觉得他们膝盖要很好，因为他们有很多这种蹲的动作，跳啊，对，而且都是很快速的。对，所以大家都会佩戴护膝。那 AD 当时在刚开始，您说在香港有过这样美式躲避球的经历，那一开始引进到回台湾是怎么找到这些同好一起来进行？一开始的时候，我是采取一个就是比较俱乐部的形式，就是让大家在周末的时候可以有这个。透过新兴运动来交朋友，然后来运动一下这样子。对，所以刚开始我办了很多的新手村，然后就是在网络上号召了很多的这个有兴趣的伙伴，然后因为我们就从社群行销开始进行，然后大家看到这个运动好像蛮有趣的，然后因为我们每场活动都会记录这个很帅气好看的照片，是，然后让大家来参与的伙伴都有好看的照片回去分享之后，大家就会一直开始询问说，哇，这是运动哇！现在好像其实很多新兴运动的行销都很讲究，因为这是一个 social media 的时代哈，所以对，就是年轻世代、年轻朋友看到哇，这个运动非常美式，然后喜欢这样的文化，喜欢这样的氛围，自然而然就会来做尝试这样。没错。哇哦！刚才新竹市的19号胡少全一个人在场上撑了很久，然后慢慢把这个宜兰县的人给消减，但可惜最后还是被击中了。杀到了。他的意思是刚刚上一球可能有打中，对，就是刚刚提到的，我们这个球速有时候太快了，如果裁判没看到，球员自己也没有感觉，那其实我们就以当下的判决为主。是。有时候确实球速快到是自己被击中或烧到都没有感觉，对，真的很快。哇，真的，现在双方各出局一个，持续在做尝试。哇，第一波攻势都是最混乱的是没错啊。宜兰直接被带走2名球员。对，宜兰现在剩4名选手在场上，尝试对左方做进攻。好，这样应该就换宜兰的攻势了。看现在新竹全部都缩起来。哇，4打3。这个时候如果是我们呢，你可以看到时间只剩下不到6分钟的时间。
所以如果我是新竹队，我们可能会采取比较慢的战术，因为15分钟时间。对，他现在2局领先在手。是的，是的，我们只要拿到这2局，我们就可以这个取得优势。所以其实可以慢慢的打，他们看起来已经对放慢速度了。是旁边有在看这个进攻时间哈，他们是等到最后1秒再做出手。对。所以这个躲避球的传统跟新兴的对决，目前看起来好像是这个原生接触美式躲避球的宜兰县更占优势哦。对，可能比较习惯，比较知道他的这个节奏。现在看起来新竹应该要新竹应该要赶快追分了。他们场上多1人哈，但是看起来是比较被动一点，对，都在等防守，都在等这个对方丢完之后的反击。对。那传统这个躲避球抢队的优势就是接到了非常会接球，对，没错。传统躲避球队的优势就是很会 catch， 所以被接到自己也要出局，没错。哇，所以这样子1减1加哦，其实此消彼长就差了很多。是。不过我们也知道这个其实要接球的难度算蛮高的，没错，又有6颗球，而且那个球其实蛮小的，对。它是7寸140公克的泡棉球，不过很安全，这倒是对，没错。像小时候我记得我们以前在7年级生玩躲避球的时候，那时候躲避球的那个质感呢，就是应该说它的摸起来的手感，有点像排球。然后再结合篮球的那个颗粒感，所以其实有些女同学她会怕，因为她会有阴影，因为其实被丢到还是会很痛，尤其是如果是脸部啊或者一些比较敏感的部位。是的。但是在现在的这种新兴美式躲避球运动都已经改良了这样的问题。对，我们解决了这个安全的问题，把安全的系数拉到最高，所以我们才可以让这个不分性别、不分年龄，大家都可以一起来体验这个运动。又接一个，对，这就是传统躲避球的强项。哇，新竹是这一局打得很精彩哦，他是靠了这个再见接球，把对方给 finish 掉了。是的，对，下了这一局，收下来，紧紧的抱在怀里。好，新的一局展开，双方攻势你来我往。平常因为大家都是在各县市，大概就是以网路揪啊，或者是俱乐部的形式，对，也很难得这样子齐聚一堂在切磋哈。对，很少有机会。我相信选手们一定也是为了这2天的比赛啊，所以准备已久。没错，大家都说很期待哇，很期待，没错，有一个这样跨县市又跨国际的交流比赛。对。Eddie 跟这个协会当时有这个 idea 想办第1届赛事，我们大概筹备了多久？我大概筹备了快6个月的时间。6个月，对。所以不管是这些隔网啊，其实这些隔网是美式躲避球正式的比赛非常重要的一环。是对，因为如果让捡球的时间拖延的太长，其实它就会让整个比赛的节奏变得很缓慢。对，所以我也是费尽心思去弄到这些隔网，对吧？这个不少钱，然后存放也是一个非常头痛。是，但是为了躲避球，没有问题。闪过了。哇！一瞬间剩下1名球员，对，新竹剩1名球员，时间还有大概1分半左右，他应该要拼了。94号的李信荣，新竹市全市的希望，接杀出局。Nice catch。哇，可惜啊，被宜兰给接到了。这样比数形成3-1，剩下1分半，应该对局势没有太大的影响了。就把时间走完。是，对。
会不会有蛮多美式躲避球的选手他们本身是从事其他运动，然后尝试过，然后把它作为一个兼修的运动在一起？有不少哦，我们有蛮多棒球选手，棒球选手是，然后也有一些排球选手，是对，所以很有趣的是，可以在场上看到各个选手他们很多底子不同的人，对专项的特性都会显现出来。现在红队要拼了，对，可惜没有有换到一位。是我们看到这个刚才新竹跑了左边第1号，是有点像牺牲打一样，他一个人往前冲去吸引炮火，至少可以换到1、2个，可惜。哇，这样比赛时间现在进入最后的读秒阶段了哈，剩下15秒。那对于宜兰县来说，但是老神在啦，因为他们有领先在手，所以就慢慢等待时间跑完。OK， 好，那我们这样对，恭喜宜兰哦，在今天第一届赛会的第一场比赛拿下了胜利。AD 怎么看这2场比赛？跟你们平常运作的模式差不多，就是这样吗？对，其实节奏差不多是这样子，但看起来这个宜兰不愧是这个比较有美式躲避球经验的选手，他们在节奏掌握上面确实看起来是比第一场这个新竹县表现要好一点。对，不然其实照原本我们这个熟知的2个球队，应该新竹的球风会比较强势一点点。对，不过2队都打出了非常漂亮的好球。也才第一场比赛哈，我们这个10支男子的队伍要打单循环，所以其实后面都还有蛮多场考验的，大家刚好今天的体力分配也是一个要点。那我们今天的转播呢，会这个男子组跟女子组交错，所以待会观众朋友除了我们刚刚看完男子组的比赛，也可以欣赏女子组的比赛啊，相当期待，对。好，那我们这个待会做一下场地整理，然后会回到比赛现场。好，我们刚刚看完第一场男子组的比赛真的是电光火石之间。那今天呢，这个美式躲避球协会也非常的用心哦，他们希望呢让观众朋友更全面的了解这项赛事的不同的技巧面啦、文化面啦。所以刚才在 AD 理事长这个结束之后呢，他待会也有比赛。那我们现在这个场边主播台邀请到的是志祥，他也是今天的比赛选手，继续来跟我们分享这个美式躲避球他在里面的一些心得。志祥早安。你好。对。其实我对于美式躲避球这一块啊，我不像 AD 一样，对，但是 AD 他是美式躲避球的理事长，对，是协会的。但是问题是，我是从就如他所说的社群平台去推播出去，然后找到很多的美式躲避球球员，是，也因此他的美式躲避球很多的俱乐部的比如说我是参加一个
忘记那有一个俱乐部的名称了。对，那个他有个 title， 对，临时有点小忘记。没事。哦，因为对不起 Eddie 哈。但是他美式躲避球的俱乐部，他现在全台湾有很多个俱乐部，在台湾各地都有发生。而我在台北这边也是有常常在打一个俱乐部。那美式躲避球俱乐部，他们也是那种上班族平时休闲娱乐，在下班的时候。然后抽空出来一个时间，大家租场地，平均分摊场租，甚至美式躲避球的俱乐部赚不了什么钱。他们就是希望大家培养这个运动。对，目前还是在一个推广的一个阶段。是的。他们培养这个运动，然后希望有更多人知道这个运动。而其实 Eddie 他自己本身有一间活动公司，对，这个活动公司他也有在做美式躲避球的推广。但是美式躲避球的推广，这推广不止推广。它推广以外，它还可以带给公司一些教育意义。是，会从运动学习一些在公司身为员工该可以尽到什么职责，或是可以更精进什么样的团队技巧。这其实在运动中都是可以做学习的。了解哇，所以就是不管。美式躲避球，它其实不只是一个社区，然后让大家平常这个凝聚啊，然后从运动中学习一些事情，甚至已经可以运用到一些企业的教育能力的这种管理跟资源的一个部分。是的，而且它美式躲避球在企业这一块，他们所带领的就是从刚开始的练习，对，从练习让我们的企业的员工知道说，要怎么去打美式躲避球？跟美式躲避球是什么样的运动？从练习到最后开始实战。对，实战之后，他们甚至还给一个 bonus。像其实，在场上有时候会看到一些在他们活动公司在当时担任魔王关卡的魔王关卡很酷。你在看他场上，他是6对6，对，我们是666的一个数字规则。但是其实，在那个魔王关卡，他们会指派他们的。正式的美式躲避球球员来跟他们1打6这样子，这非常酷的。而且你会看到说1打6那个，虽然那些公司的员工才刚刚接触，但是他们每一个杀气都很重，是非常有趣的现象。好，那我们待会来看一下女子组预赛，由台中市来对上桃园市的比赛。而在场上也看到很多的一些球员，其实我在活动中其实也有认识，因为活动中因为有美式躲避球的一些活动项目，所以也因此都会找一些美式躲避球的球员们来担任其中的活动主角。或者像你刚刚说的魔王吗？对，没错，很有那个现场是非常有趣的状况。那也因此是美式躲避球的正式球员，所以他们球员来指导这些员工，相对来说很多细节、很多技巧。他们就可以讲更清楚。好，比赛即将展开双方女子组预赛，台中对桃园，看一下双方第一局的交手会怎么样。靠近镜头侧在荧幕下方的是台中市，上方穿着这个蓝跟粉红线条的是桃园。一个漂亮 blocking。女生的节奏就会打得比较缓慢一点然后会做一些讨论。像刚才男生是一回到启动线，哇，那个球就开始疯狂的输送了。没错，男生的球就跟我们用炮弹一样。你可以看到他那个有一个算是队长，那个 leader 在球后面比一些数字，对，那就是所谓的手指战术。他们可以统一讨论一下要攻击哪一个球员。其实基本上每一个球员碰到同一时间来自多方的球，其实是很难去做阻挡的。没错，因为有时候可能对方几个球来锁定你一个即便你闪避技巧很高明，但是也很难去这个全身而退。没错，就要做一些战术的应用。你可以看到他们在那个球后方去讲，我有同时进。对，刚才台中市的9号比较在前方，差点要成为锁定目标，但桃园没有全部用所有的
弹药去锁定他。现在双方都还是6个人在场上，双方都还是先试探。好，这边出现了第一个出局的选手了，111。对，严叶英。目前是5打6的状况。对，球数是我们的台中市领先。哇，差一点贴在这个肩膀的角度过去。没错。好，这边要发动个大范围的进攻了吗？没有，不断的假动作。因为正如刚刚有说到的，其实我们的美式躲避球尽量不要把每一颗球全出，所以他们会4个人会同时做假动作，就算是没有球的球员，他们还是会做假动作，去让对方的视线去做误判。是，因为其实美式躲避球，如果他的防守重心如果一不稳，他一直往左，他相对来说他就会比较难往右。那这是一个常理，所以这样情况下，如果骗到防守者重心的话，他们就更好去锁定他要倒的方向，进而去锁定攻击目标。美式躲避球的4个基本运动后，丢接、挡闪，然后再一个进阶的动作就是假动作。是的，大家要把假动作练好，很重要啊。这里刚才3个人做假动作，最后只有最左方的是真的攻势。没错，对，虚实啊。好，这一次换中线发动进攻，但也没有办法击中目标。好，这边换台中了。偷袭。哎呀，对，偷袭成功，非常漂亮的偷袭。其实美式躲避球虽然说回合制，每一个回合有10秒钟的出球时间，但是美式躲避球的球它是随时都可以攻击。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常常就是我丢完球之后，对方可能丢我，然后我的队友可能在丢，这种常常会有1换1或2换2的这种情况出现。是的。甚至刚刚可能还会出现一个状况，刚刚是因为打到地板，刚刚有一球是打到地板，然后打到球员，再打到另外一个球员。对。但如果他没有打到地板的话，那就是双杀喽 ，double kill。double kill 是非常精彩的状况。是。你再看到他的防守者在防守的时候，他们两边的边角，他们在退，甚至是中间的，他们防守基本上他们会把自己缩成一个小点，让那个被攻击的面积不要那么大。是。所以这个筋骨也要够软哦，因为你要有点那种瑜伽的动作，要知道怎么把自己范围缩得最小。真的。而且有一些球员，他不止缩到最小，他甚至上下左右，就是他的都没有露出来，他完全不止没露出来，他还可以就是对方知道他的缩的面积很小的时候，他想攻击他下盘，想攻击他很下盘的地方，他瞄得很准的时候，他就跳起来。他是在蹲的时候跳起来。哇，这个发力很厉害啊，很夸张。哇，在不知不觉中桃园市还是慢慢的把台中给蚕食鲸吞掉了，拿下了第1局的胜利。双方在第1局过招之后，对于彼此的这个习性都有一点了解之后再看看第2局会有什么样的发展。哇，这边先开始先发制人。他们球数领先，没有接到。对，35号，台中市35号被打退场。这里又推了一个。现在是桃园市领先。台中这次人员削减的速度就比较快了，现在只剩下4名选手在场上。
桃园还是满人满编的状况。你可以看到他们在攻击的同时，有一个，有被打到吗？有啊！桃园市刚刚有一个防守动作非常漂亮，他跳起来了，但跳起来之后他是连续2颗球的打，他逃过下面1颗球，但是上面那一颗球还是没逃过。跳其实是一个回报跟风险都很大的动作，没错。你虽然可以躲避下盘，但你在空中你就很难再去做一些应对。这时候如果有第2颗或第3颗球在攻击你的时候，你就很难去应对。没错，下非常漂亮的攻击。台中市也是一个非常有经验的球队，因为其实刚刚桃园市的有一个球员，他想要做一个看左打右的一个偷袭动作，但是他在做完这动作的时候，因为眼神的关系，他不小心已经被察觉了吗？应该说他在看左往右的时候，一打右，他眼神往那边看，结果台中市的发现，他就直接做一个偷袭动作，他直接用手腕去刀，用手腕刀球这个动作，其实是非常细微的动作。是，他球速不重，但是他是快的，而且他的动作很小，是打一个出其不意，没错。好，现在台中市场上还剩下2名选手，持续的在想办法让他们的战局延续下去。111号的严叶英搭配7号的徐千惠，现在是个非常漂亮的 blocking， 对，7号刚刚已经打出2个 blocking。哇，这里锁定，哇，躲避掉2球。第3球，瞄准千惠的同时他的队友叶英也在看对方的位置。目前人数领先。哇，这里脚被削到了，没错。好，那这样子台中就只剩下1名选手在场上了，1打4。你可以看到我们的台中市的球，还是被砸到脚了，你可以看到他们在防守跟攻击的过程中，他们的眼神都一直不断的看前方，就甚至在你看他拿球的过程，他还是眼神的看前方。对，就这也是我们美式躲避球的刚刚有一个规则，是我们随时都可以偷袭，所以不在跟后方拿球，或者在拿前方的球，或者是地上的球的时候，全部都要一直眼神看前方。没错，对，以免真的是被他们偷袭，就几颗球就过来了。对啊，真的是。对。好，往前冲，这里做了一个拖车战术成功。抢完球之后，马上回传给在启动线的队友来发动快攻拖车战术也是一个非常经典的战术，简单有效，马上就让台中的35号陈瑜选手先出局了。那这一次，因为刚刚跟 AD 的聊天过程中，他说，其实大家平常都是在各县市，可能自己有自己的这个训练场所或者是俱乐部的形式。是。那大家也都很期待这个第1届办的台湾美式躲避球锦标赛。就很多人可能平常都知道对方，但是从来没有一起打过球，然后今天可以齐聚一堂。那今天这样身为选手之一，您是什么样的感受呢？其实我觉得是一个很感慨的状态，因为美式躲避球，据我知道，跟在训练过程中，我称不上训练，因为我并不是像 AD 他们这样国家代表队，然后持续不间断训练。对。但是在美式躲避球这个运动，其实，在看 AD 持续不断推广的过程中，慢慢的壮大，慢慢的越来越多的伙伴加入美式躲避球，甚至到现在举办第1届的锦标赛，也有香港跟日本的国家队也前来共襄盛举，我觉得是真的是非常感慨，而且甚至其实像您说的，我们各个县市的代表队跟不认识，然后到最后来因为这个锦标赛而认识，这也我觉得也算是一个交流的一个过程。各个县市其实都有不一样的球风，造就出不一样的刚刚一转眼，其实台中市也是被蚕食鲸吞了。是。看来桃园是要打出他的节奏了。对，桃园在有效进攻的
这个把握度比较好。我们看到台中其实有蛮多是2人或3人配合，但最后都很可惜，没有办法造成出局。可以看到刚刚这个重播画面，很明显他把2颗球他是放在他的下盘部分，但是其实他的重心没有压低，他的身体是站着的。如果你要真的要防御所有球种的话，你还是必须要把重心压低，让你的整个受攻击的面积在球的后方。当然，如果更硬要的话，就其实还是可以退到我们的，就是现在一个人的时候，更是真的可以退到边边角角，然后边边角角的那个地方，你用趴着的方式，用1颗球挡在前方。那这样的话，你受的表面积真的是最压缩到最极致，真的是最小的。但是我还是有听我们球员分享，真的是他们出去打国家队比赛的时候，真的是在马来西亚是现在世界上第1名的国家队，而马来西亚球队他们的球速也是炮弹之快的，就算你说到那种刚刚说的。那个表面积是一点点，他们还是可以想办法插到，所以那个准度啊，跟刁钻度已经是磨练到最极致了。是的。好，这边刚才看到台中是4名选手的区前哦，但是没有做大范围的攻势，最后只有最左方的第1点做进攻。目前场上是对5打5，这边做一个区前，有成功逮到桃园的57号。好，这个哇，这边都被挡掉啊！刚才台中的密集攻势集中在桃园的第1点球员。对，但是都被他 blocking 掉了。是的，然后反而自己还赔了1名选手，所以现在场上的人数又是桃园是以4比3占优。他们会想要去攻击他们觉得最强的一位，所以他同时进攻。但同时进攻最强一位的时候，他们视线是往最强一位走。那视线往最强一位走的情况下，那他们对面的敌对其他人在隐藏中暗处，他就会偷袭。没错。你每一次进攻的同时你也要承担一些风险。没错。哇，这边看打到肩膀，打到肩膀。9号的郭廷玉只能先暂时告别。这样场上人数就是一个2比1了。现在是2打4的状况，这边又来罚式，尝试进攻想打台中市的56号赖冠云 Likey， 也是之前上过这个全明星运动会的选手。原来如此。我2球都被他给躲过了，好厉害啊！非常窈窕身段。对，厉害。他的闪躲幅度不大，但是都是很有效的。好，现在双方形成3对3了啊。没错，球数也是，现在球数是我们的台中市领先。对，但是比赛也进入到最后10秒的读秒了。那在分数的局数领先上，桃园市是完全没有问题的，他们有3局在手。那把时间跑完，我们就恭喜桃园市拿下了这场比赛的胜利。没错。也可以看到有一些在桃园市的球员，也可以看到他的球在用力丢的同时，还可以会往上飘。那往上飘也是因为他想要用力吹那个力道，让那个磅数，也说磅数嘛，因为磅数，尤其是不好意思，小弟是打排球没事，所以不小心说到磅数。是排球底的，对，排球底的。对 OK， 就是我们排球称为磅数，就是让它球质变重。所以球质变重，我们会加大力道。是，但是加大力道的同时，如果我们没有带到手腕的话，我们手腕没有带手腕跟手指的力量不够的话，它很容易球就会往上飘。了解。
好，那在刚才精彩的比赛结束之后，我们的第一场馆要来进行一下场地整理，待会再回到下一场比赛的现场。好，在看完刚才女子组桃园跟台中的比赛呢，紧接着我们又要回到男子组的这个比赛战况。可以看到场面上有刚才这个站上转播台的理事长 Ali 啊，在跟他的成员们那个信心喊话，对，信心喊话。我们来看到台北市来对上新北市的蓝队，还有。新北这一次也是这个阵容坚强、兵强马壮啊，有派出蓝白两队。哇塞，台北市哦，李承安2号就是我们刚刚说的理事长。对，理事长。这次协会很用心啊，就是在这个球评的部分啊，以往我们可能一场比赛都是固定一名球评啊，是他想让更多不同出身，然后不同队伍的选手，透过各个面向来补充现在我们台湾美式躲避球的各个文化跟这个氛围，所以呢，安排了许多的这个球员也好，或者协会里面的核心干部们也好，来轮流上主播台。那包含 Gino， 您也是现在对上来，待会也是要比赛嘛，对不对？哦，没有，今天没有，今天单纯就是做转播的工作。是。哦，比赛一刚开始哦，想要进行偷袭，对。也好险，我们15号也是15号，新北是蓝队的15号，也是有那个经验比较足够。对，他反应很快，马上把他 blocking 掉。新北是蓝队15号陈伟哲，刚才一个精彩的挡，哇，这边一小片跳起来，哇哦！哦，您看那个1号刚刚在丢他的肌肉是非常壮硕的，是您看他丢的过程中，他想要吹球速，他的球速他的因为海绵球的关系。海绵球跟氢的关系，所以它吹球速它就往上飘。它那个球速有飙起来哈，可以做轨道的变化。哇，这里击中了啊！特别是蓝队44号已经被击落。其实刚刚有说到，就是球速在吹的过程中，他们甚至还可以加一些旋转力道。加球是可以做旋转的，只是哇。这个那个手劲，那个是对，目前我也是无法达到。哇哦，我们可以看到，真的这个新北是蓝队的1号哦，好像很多的主动权都会放在他来做攻势点。何志俊想要做一个牺牲打，有1换1了。因为他是人数领先的过程中，所以他们想要做一个牺牲打。也如实完成这个牺牲的战术。这场双北大战哈，哇，5比4，对，紧张刺激啊！场上一堆球飞来飞去，真的，每次眼花缭乱。3名选手的区前，最后只有2球发动攻势，都被打到了。对，15号陈伟哲啊，刚才
有一个精彩的 blocking 一开始，但是这一次没有办法挡住，这边也做成了员的更换，1换1。哇哦 ，Eddie 出局啦 ，Eddie 出局了。那这样子，目前新北市蓝队占优哦，场上是3-2。可以看到我们在画面的左边数过来第一位的台北市的球员，对，他的在闪躲的惯性，他是先跳起来，是，所以如果假设新北是蓝队的球员掌握他之后，先用假动作把他骗起来嘛，没错，一骗起来之后，他的惯性是往上跳的话，再来做一个精准打击，这样没错，就有可能会把他击落。好，现在台北市虽然人比较少，但是2位球员各拿2颗球在手，所以他们其实一瞬间是可以发动比较多攻势的哦。总共4颗，对，目前还是他们4颗领先，球数多的攻击。每次躲避球，我们会先以球数多的一边，然后进行我们的回合优先，回合优先攻击。那球数完才是人数的这个多这样子。对，哇，这里，哇，第2球没有哇，他应该是出局了。对，他只是在场上待的时间比较久，对，对方误会，也不知道是不是有击到，想尝试再做一个攻击的时候，他才举手起来。哇，场上现在剩下1对1哦 ，solo， 哇哦，竟然有差，哇，厉害，非常漂亮的回合。新北市蓝队1号何志俊啊，最后靠了 solo 拿下这场，为新北市蓝队拿下第1局。而且你看，所有队员里面就他穿无袖，可见他对自己的上半身是很有自信的。上半身很有自信，没错，就是必须要展露自己的肌肉线条。对，但好可惜哦，这一局他比较快就出局了。哎呦，那个肌肉线条没办法继续展现了。是，可以啦，捡球的时候，帮忙捡球的时候还是可以。捡球的时候还是请镜头带一下噻。对，请导播等下带到他的肌肉线条。重播他的精彩画面的球不需要重播，肌肉线条要重播。所以 Gino 像你本身是排球底的，那是在怎么样一个机遇下，接触到了美式躲避球？哦，其实也是因为我在活动认识的过程中认识了 Eddie， 然后 Eddie 他有打美式躲避球，然后也因此我刚刚说的那俱乐部是 Fresh 俱乐部 ，Fresh， 他有据我所知 U-Wing 有 U-Wing 跟 Fresh， 还有 Jungle， 我记得是只有这3个俱乐部，但是应该还有我不知道的，这我就不好意思，因为我自己也是那个在美式躲避球接触的经验其实没有到那么的深，是，但是其实在这一年或1年半左右的美式躲避球接触过程中，其实还是有跟他们俱乐部很多成员做交流。那我自己在比较长是在 Fresh 的这个俱乐部所待，对，然后有跟他们一起做练习，但是也是做体验的过程。而且有 Fresh 俱乐部也有很多的一些球员今天也有来到场上。对。那你觉得从事了美式躲避球的这个参与之后，对你本身回到你的这个主攻项目打排球，你觉得有什么样的帮助？哇！不得不说，美式躲避球跟排球是完全相反的运动，完全相反的运动，对，完全相反啊。那刚好你就有点像是右撇子，你偶尔练练左手的那个感觉，去协调你的左右脑这样子。啊，对，就是因为美式躲避球要闪嘛，对，然后排球反而是要接赢球这样子，对，你不能让球落地嘛，所以你要去赢球这样。其实也很有趣的是，那个李承安那个理事长，对，然后他之前有来跟我们一起打排球，啊，然后我之前打排球的嘛，对，然后就跟他一起打，结果发现说他其实会想要排球来的时候，他会想要闪，但是对他的惯性是想要闪，但是不行啊。然后除了闪以外，他还想接，那也不行啊。我们排球就是要把它打起来啊。啊，这也很有趣哈，有时候一时那个开关没有办法转换过来。哇，非常漂亮的掩护，果然是理事长。因为有一个球员，他的重心已经无法再做改变了，他马上去做抢攻，没错。因为那样的得手率就很高啊，
哇，这一次在第一局过完之后，台北市找回节奏喽。现在他们人数上是有着绝对的领先，然后还把对方给削到最后一个人了，非常对有经验。新北市蓝队仅剩的是5号的林伟翔，虽然人数占优，但是有时候球好像听说也是有这个以少胜多的情况出现哈。哇，没错。可以看到，刚刚我们5号的新北市蓝队球员，他是推到边边角角，对，然后用挡的，没错。虽然他个子比较大，你要他缩成很小一块比较困难，但是靠着这个反应去做 blocking 还是有机会。导播还是带到他的肌肉了，虽然我刚才没有留意到，看到，哎，有擦到啊，擦到了，好哇。好，也恭喜我们台北市，对，把比数扳成了1-1哦，双方现在各拿1局，比赛还剩下7分钟左右，所以。哇，最后哇，这个看得很准呢！哇塞，他应该是 blocking 的时候打到他的手或手臂的，真的好真实。如果是我，哇，你就说我挡掉了。对，没那么夸张。可以看到很明显，就发现说我们刚刚应该是35号的新北市蓝队的球员啊，他刚在拿到3颗球，然后属于自己的3颗球回场过程中，对，他是背对的。当然他一背对的时候，我们台北市马上就直接出手了，所以很可惜现在变成5-6的状况。对，是5-6吗？5-5，对，5-5。刚刚有一对混乱中可能也被换掉了一个。哇哦，这里艾利尝试跟他对换，结果还是出手哇！电光石火之间，哇哦！好，双方又有人员上的消减了。现在新北市蓝队剩3个，台北市这边还有5个哈，3打5的局面啊！哎，哇！12号想要把球接住，哇！双方这一次的攻势来回就很快咯，他们。比较有经验，在那个他们有在读大表的时间发现时间肌肉，对，哎呀，我们的1号猛男还是被消掉了。我们来给1号猛男的我们来帮他猛男肌肉做宣传一下。1号何志俊，猛男是何志俊先生，对，何志俊先生。好，刚才要。学习刚才的经验抢到球之后不要背对，哇哦，这次闪掉了，非常漂亮。对，15号的陈伟哲，基本上都是由他去发动这个抢第一波进攻球权的任务。很明显看到新北市蓝队的节奏，在第一局的过程中已经是赢下第一局，但是台北市的球员已经慢慢的把节奏抓住了。已经开始知道新北市蓝队的一些球员的习性。对，没错。谁的假动作会是怎么样？谁的闪躲习性在这个第一回合较量之后，其实对对方都会有一个大概的了解了。没错。而且2支球队都这个在双北地区平常可能相揪练球的机会也蛮多的，所以或许双方对于彼此的特性也都已经。不陌生了啊，是，可以看到他们8号他们在8号试练过程中，他会用眼神去看。哇，做一个大跳这个跳非常漂亮，他闪过2颗球啊！他在空中还感觉做一个拉杆，把他的脚在往上提的感觉，哇，真的是弹力惊人啊！我觉得应该美式躲避球也要增加一个延伸项目，要去学习瑜伽啊！对，我觉得要因为你要缩，然后你在空中的这个肢体的延展我相信瑜伽一定可以帮助你在动作上变得更柔软，然后更多的变化。你跳起来变一个 V 自己。不过说到跳，像Gino你是打排球的，你跳跃力一定也很厉害。没有吗？小弟的跳跃力可能还是你是打举球的？我其实打举球跟自由了。OK 对啊。但其实我自己在攻击的过程中，
自己习惯打聪明球，是我绝对不是找借口说我跳不高。你喜欢打时间差啊？对。哇，右桥要了，可以看到那个球它是有炫度的，是，而且抓到对方已经在空中的机会了哈，果断做进攻。现在新北蓝队8号，他一个人要扛下所有的责任了。8号的陈哲，其实你在看他们这种手指战术，在去做沟通的过程中，他们视线是跟对方去做交流的。在交流的过程中，其实那个时候也是一个很好的偷袭时间。哦，他这边又消掉一个人哦，应该是头发。其实我们头发也算，头发其实也是都算的。哇，他挡的都还，哦哟，这边哇哦，李承哲的攻击都蛮有威胁性的哎，都在点上，只是被挡掉，有些可惜。没错，哎呀，这个打低了，再来。哇，他有源源不绝的弹药啊，因为队友们疯狂的在帮他捡弹药。对啊，只是他当然，他又要闪又要丢啊，这对于体力的考验比较大啊。真的，你看他的肢体动作稍微有点累的感觉了。哎呀，还是没有办法，青蛙跳跳起来之后在空中就是无防备的状态了。有理事长先丢出一颗球，先骗他重心。我们看一下刚才跳起来重心骗到了，这一颗来了，哇，就中了，没错，打到左大腿的上侧非常漂亮的战术。不过我觉得陈哲这一局也是很精彩的发挥了。好，双方的较量应该要剩下最后的1分10秒左右。现在台北市有局数上是3-1的领先优势。刚刚是没有，刚刚有一位被击落，我以为刚刚双杀打 double kill。你最喜欢的何志军又出局了啊，可惜，对，可惜了，可惜。好，那对于台北来说，就是慢慢的把时间，你看全员假动作，丢了一个 Eddie， 还是命中率很高哦。Eddie 他都是用眼神来骗人，是很可怕。每次跟他打美式躲避球的时候，就真的是要全程要盯着他，就是他没看你，你也要看着他，然后我就要看着他，我还是会出局。哇哦，真的要死拼的，哎呀！剩下15秒，来，我们要做一个3人强攻吗？来一个精彩的防守吧！陈伟哲，漂亮的 blocky， 跟1对1，绝杀！不愧是理事长。好，我们恭喜台北市在第一个局输掉之后呢，连追4局，最后以4-1在这场双北大战击败了新北市的蓝队，相当精彩的一场比赛。那我们的主场地来稍微整理一下，待会持续回到我们第1届台湾美式躲避球锦标赛的转播现场。好，再回到我们的转播现场，那我们的主播台呢又换了一名这个精彩的奖编我们欢迎 Likey。嗨，对 Likey， 刚才有看你的表现跟桃园市的比赛，对，跟我们分享一下刚才在场上你们在做一些战术设定跟感觉是怎么？因为好像
似乎在进攻方面没有取得那么多的有效。对，因为我们刚刚其实，所以我们这个队其实是大家有些可能不太认识，对，因为我们平常可能比较繁忙一点，大家工作繁忙一点，所以配合次数其实没有那么的多。对，那刚刚有稍微简单的讲了一下战术，然后我们等等要怎么打之类的。但我觉得，因为我们的默契还没有养成，所以我们刚刚可能有一些像同时出球啊，就好像没有那么同时，所以可能会造成有一些可惜啦。对，因为这样可能让对手就会有时间可以准备接球，就比较没有办法有效的进行攻击。不过因为美式躲避球在台湾推广，那大家可能各个县市平常都是自己练，那透过这个第1届的锦标赛，其实也是很难得齐聚一堂。那作为一个选手，有什么样的感觉？因为其实我们之前就有玩过，因为之前在节目全民运动会的时候，对，然后就有玩过美式躲避球，我们就觉得哇，这项运动好酷哦，因为很新，然后加上它的规则其实跟我们一般原本的躲避球、国小打躲避球是不一样的，然后我们觉得很新颖，然后我们今天能够来这边比赛，我们真的觉得非常非常的开心，然后也希望跟大家一起就是推广这个美式躲避球的这项运动。了解，相信啊，因为其实不管是理事长 Ali 他的一些想法跟推广的方式，然后美式躲避球的这些参与球员，其实大家都很年轻哦。对。所以我发现，其实大家都是用非常活泼，然后非常很有创意的方式在做推广跟参与这样。那因为 Nike 本身也从事很多运动，那之前在全民运动会也参与过美式躲避球，那您本身也是常常在棒球场，这样怎么样？觉得这2项运动对你本来的这个专职运动有什么样的帮助？其实我觉得美式躲避球这项运动跟棒球有点像，都是投掷性的运动，但是美式躲避球蛮酷的，因为它是泡棉球，它其实没有什么太大的重力，所以它的不一定偏丢的方向，它不一定会是你想要的。而且其实美式躲避球我觉得很不一样的地方是，因为我们原本打躲避球它是很好接的，一般硬的躲避球很好接，但美式躲避球它其实很轻，很容易弹出去，所以其实需要一些技巧。对，那这技巧也是就是可能像美式躲避球协会的人啊，也都会教我们这样。了解，感谢他们。好，那我们即将进行的是女子组，来自台北市的 A 队跟台北市 B 队哦，是一个台北的内战。这个队伍其实我们之前也有跟他们比赛过，怎么样？怎么样？非常非常的厉害，厉害哦！好，我们来看这场台北内战会有什么样的发展。像台北市这些选手啊，他们其实进攻实力都非常非常的强。像我觉得刚刚桃园市，因为我们稍微做一下小小的轻松，桃园市他们女子组，他们其实很会接球，很会防守。但像台北市，他们的攻击节奏很快，我自己觉得很快，因为之前有跟他们打过。然后他们等等你看就知道，他们每一个臂力也都非常非常的好。那你们台中呢？你们台中的特色是什么？我们台中偷偷的保密一下，偷偷保密一下，好，没问题。但我们特色就是稳扎稳打，慢慢来，一步一步来。因为其实今天女子的8支队伍也是要打一个循环嘛，所以其实也要有一些体力上的保留，因为各队都会碰到一次。是。好。哨音响起，双方的第一波进攻回到启动线上来发动，好可惜呀！这在拖车的过程中，其实真的很容易就被打到。我每次都觉得去抢球的那个很辛苦，是很容易就被打到。一命换一命，对，常常会有这种1换1的情况哈，因为你攻击出去之后，你本身就手上没有球做 blocking 的武器，你就很容易变成目标。是，加上你投球的时候，你是在一个区前的位置，这样是，这时候队友来帮忙 blocking 就其实很重要。我这也考验默契，对不对？这很考验默契。像我们刚刚台中市就其实很少做到这个部分。哇，这边尝试要接，但很难，差一点，好可惜。好，这边沟通完之后，4名选手上前出了2球的攻击，但没有打到。像我觉得台北市他们做的很好的一个点是，他们往后退的时候，其实队友有球的是有帮忙 blocking 的。对，这样就可以很确保没有球的队友丢完球可以很安全的回到后面。哇，这很细节哦。是。哇，结果他反而打到后面。对啊，好可惜。隔山打牛。可能后面刚好被挡到视线。哇，这个精彩的 blocking 蹲下做反击没有，慢了一拍。哇，场上只剩他了。
加油加油！33号的邱佳怡。Nike， 如果你是场上最后一个，你通常心里的 mindset 会是怎么样？我很慌，你会很慌。对，但其实我有过，我还蛮长的，还蛮长的，还蛮长的，代表你的生存能力很强，对，很会躲球，而且心里会很慌。可是我会觉得，我心里会先相信自己，我会觉得我能赢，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在先相信自己。那你接球的欲望会变得比较强吗？会，有接到就有机会。会，我接球欲望会很强，我会比较专心的在接球上，反而不是防守。因为其实我觉得像这种时候剩一个人，他们其实很常会有2颗，手上会拿2颗球，但其实我觉得那个很容易被打掉，因为女生的手其实比较小一点，如果不常玩梅朵，她其实是没有办法抓得很稳的这样。哇，最后还是没有办法挡下2颗，但他已经很厉害，对，已经挡了好多好多颗了，没错。好，那这样子这场台北市的内战哦，第1局就由 A 队拿下。刚好在转播过程来也可以这个情搜一下大家的特性。对，没错，我现在在情搜哪一队的哪一号可能很会打这样。那你现在在这个日常生活中，大概从事梅朵的频率大概多频繁？其实我们有朋友约，我们就会去，大概1个月会打1次。1个月会打1次。对，然后就可能大家会一起很久没玩这项运动嘛，然后大家会一起就是聚在一起，然后顺便交流一下感情啊，这样子，然后我们会先讨论说，我们明年要报什么比赛，要拿什么样的奖杯回家，都会先讲。是，我相信在第1届这个锦标赛举办之后啊，推广会慢慢的越来越多，对，让更多民众了解到梅朵的魅力，这样子，对。而且我想特别提一下梅朵的魅力，就是梅朵它其实看起来好像被丢到球应该会痛，但其实它没有这么，因为它毕竟有提到它是泡棉球，对，它跟一般的躲避球硬式的那种是不一样的，单球那种是不一样，是。所以其实女生她们都会很敢的去玩、去尝试，这甚至也可以让小朋友玩。我觉得在推广上，其实这件事情蛮好的，安全，对，安全性很好。其实这边我也想分享一个，就是我们在场上其实很多时候可能有3、4个人啊，我们会不知道谁要打谁。那就看 caller 的怎么去沟通这样。但是很怕 caller 会出去因为很常 caller 通常都是实力会比比较厉害的那一位，对，或是经验比较的，很容易第一个就被打出去。大家会先瞄准好那一个选手先打。那真的其实很考验默契，因为你要练很多方案，比如说主扣了，如果出局了，那第2个、第3个顺位是怎么排？这样是，对，像他们就会有一个主扣了。再跟主播分享一个好笑的事情，像他刚刚不是比3号嘛？对。其实3号有时候我们会不知道是左边数了还是右边数啊。像我曾经就是因为通常每一队可能不一样，但我们是左边，不能跟大家讲。但我有一次就是跟大家反方向，然后就是那队长就有点傻眼，因为我们在比赛进行中这样。他就没有想到你算错了。对，他没有想到，我说原来是这边数啊，没有特别讲得清楚啦。但有时候或许也可以出其不意哦。对，出其不意，只要有打到人都是，只要是好结果都好。赢球治百病。没错。好，这样子刚才瞬间2颗有效的进攻，现在 B 队的人数被削减到只剩2位选手了。A 队场上还有4个人。剩下2位选手各拿2颗球。其实泡棉球要丢准真的蛮不容易的。没错。反而不是瞄原本的那一位选手都还比较容易丢准。
我相信 Likey 说这个话一定是很有分量，因为你本身在这个棒垒运动很多有投球的动作，所以你对于投掷这项运动一定是很有心得。是因为我很常就是在进行投掷，我觉得我还算蛮准的，这样有在练习啊，平常有在练习。但对于泡棉球，它的投准可能就没有这么的，它的球质还是跟棒垒很不太一样，而且它会旋。有些人丢出来的球它是会旋的，对，只要手腕勾一下，它是会旋的，跟棒球的概念有点像，变化球。哇，他也生存了很久。对。敌队88号吴婷怡哈。哇，好可惜。对。被品瑜给击中。哇，对。其实要反应的过来，其实蛮不容易的。没错啊，而且你还要把自己的体积缩得很小。最小，对。主播有玩过这项运动吗？没有不过我今天看蛮有趣的，希望未来也有机会尝试。下一届也来报名，这样可以。因为我7年级生，所以我小时候很喜欢打那个我们传统的躲避球、单球。对，没错，我也是很喜欢。但那个对于如果男女去比，就有一点点危险。没错，因为那个球它是硬式的，对，硬式的嘛。所以我记得我以前小时候，当然 Likey 是运动神经比较好的女生，就是我们很多女同学，她们其实。他们是很消极的在从事这项运动，就可能一开始他就可能站在那边不动，他希望你快点把它打出去，对，打出去，他可以在场外这样子。因为毕竟不是每一个人都喜欢运动，没错啊，尤其是男孩子看到你好像就一副要往，对不对？对，没错，比较皮就会砸比较大，而且有些砸不准，可能砸到一些比较头部啊，或是一些比较对，会比较不好。对，那梅朵刚好就可以解决了这个问题。对，他不会到受伤啦。哇，很会躲。对。要在躲的时候，其实也要小心，不能踩到后面的白线。像我有时候在躲的时候，我会不小心脚就踩到白线出局了。哇，这样很亏耶。对，但其实裁判没看到都不算。对，因为场上其实真的 action 太多了。你看6颗球这样飞来飞去，我觉得其实梅朵的裁判真的是要非常非常的厉害，对，眼观四面，耳听八方。真的要看你有没有踩线，有没有捡球踩线。然后又要看你有没有犯规。那 Likey 这次北上来参加比赛，除了要跟台中市一起取得好成绩之外，你还期待在本届的这个赛会获得什么样的收获？我自己觉得就是这项运动，因为我自己是喜欢的，我自己觉得希望能够可能跟队友拿个冠军是希望的嘛。然后可以看有没有一些个人奖项啊，就最会躲球有吗？还是最会当气氛的团体组、气氛组、团体组？对，希望能够有机会拿到这些奖项啦。但我觉得也透过这样的比赛，可以让我们就是更认识美式躲避球这项运动。因为之前可能我们训练，因为我们之前在节目录影，对它的练习时间其实没有这么长，是对。但像因为这次我们有特别，像我们偷偷跟你分享，我们其实都是北部人，我们那个时候3-5个朋友们一起开车下去台中，特别练习美式躲避球，再开上来，对。因为这个比赛，让我们有更多的练习机会了，对。那你那时候参加全明星，在玩这个梅朵的时候，第一次尝试到，我觉得就是很特别，因为它很难接。因为我觉得我是敢接球的人，对，但是它很难接，怎么接都接不好，而且越慢的球，尤其越接不好。是，对，而且像是因为我是敢接球的人，所以我会比较希望去接球，但教练会跟你说不要去接球，尽量还是以闪或挡为主。对，因为其实去接球会有一定的风险在。是。它风险大，报酬也大了。对，当然报酬也大，但是它不好接，因为它会弹，所以就会跟原本的不太习惯。是，而且因为我每次出球的瞬机，就是时间点好像都跟大家不一样。就有些人可能是像1、2、3丢，有些人是3的那个时候要丢，就每个人的习惯不一样 ，tempo 不一样，所以很容易造成大家的混乱。对，不过有时候说不定也可以完成一个时间差。对，我后来也是这样跟教练说的，或许有时间差，有意外的效果。哇，场上又剩一个人了。对，所以可以看出来这场台北内战，A 队确实在整体实力上是占优的。他们大概都可以3比1或4比1的人数优势。
好，那比赛进行到这个阶段，就考验 B 队硕果仅存的选手42号的陈姿瑜，考验他的生存能力啦！哇，再一颗吗？有了，有接到了！哇塞，后方的队友太给力了吧？对啊，但大家也都太会躲、太会闪了吧？但他已经算很厉害了。刚刚那位姓陈的选手。他连续2颗都丢得很准，他第一球把对方给骗倒之后，然后马上做第2球的回击，只是可能运气没那么好，就是那颗球的反弹角度刚好被后方的队友可以掌握到，完成了一个再见接杀。真的哇！台北市 A 队真的蛮厉害。当然，待会要留意一下，对，待会要留意一下，小心一点。像你看拖车子可能没有拖好，然后就会被攻击，失误率就会比较高。因为拖车的时候其实真的是风险最大的时候。而且我觉得美式躲避球很特别的是，你要注意眼观。我们在场上的选手真的是要眼观四方，耳听八方。很多时候都是斜对角突然的球打到你，因为我们通常会看前面的对手，或是看有球的，但可能不会特别去注意到斜对角有球的。是，对。其实场上的状况蛮多的，因为不止场内的选手啊，包含旁边还有帮忙捡球的外场选手。其实有时候在闪躲过程中，你的那个视线可能没有那么全面，真的，然后球飞来飞去的状况啊，真的蛮需要反应力的。对，需要一个很强大的反应力。好 ，B 队全员趋前，但最后自己落得一个出局的结果。47号周一鸣，他们人又少了一个，现在剩3位。差一点，好可惜。对。我有发现美式躲避球的选手都很会躲球，他们都可以在空中突然跳起来啊、劈腿啊，或者是在地板上可能突然趴下，他们的反应动作很多，很多元也很快。对，丢接挡闪，对，丢接挡闪4个基础动作，还有假动作也很重要哦。对，我刚刚也想提，我觉得像台北市他们这一队，我觉得他们假动作做的都很真，很像每一个都会出球。这真的会有威胁到我们就是对手的感觉。是，因为赖颖平常在丢棒垒球不会假动作啊，丢就是丢，丢就是丢，假动作会被判对，投手犯规，没错。所以不可以有假动作，我们会习惯就是要出球。是，这边我觉得有个特别可以提一下，就是像我们其他运动、其他投资类的运动，丢完你可能就会停在那边，做一个缓冲。但我们美式躲避球不是这样的，我们丢完要马上退回来。对，我很常会留在那边，会忘记。因为你还在你的那个肌肉记忆还停留在可能丢完之后的那个动作的延伸，这样。对，还在做那个延伸，但不行，你要赶快回来，很容易被打到。这也是我们比较不习惯的地方，但这也是美式躲避球好玩的地方，是不一样之处。刚好2种不同类型的运动，刚好可以帮助你做这个调试跟对各种方面的协调性练习。哇，这个打到脸，不过还好，球软软的，没事。但真的很厉害，他们可以瞬间的趴下来。我有发现，好像美式躲避球选手很喜欢用趴下的动作。对啊，因为你的那个体积会被压缩到最小。对啊。我等一下也在场上试看看。不过你要小心哦，这次。不过我看你有带呼吸，应该还 OK。对 ，OK。好，那在这场双北大战女子组的赛况结束之后呢，我们恭喜台北市的 A 队哦，这个比 B 队实力上整体上是更占优的。那我们的第一场地来进行场地整理，我们待会回来有更多第1届台湾美式躲避球锦标赛的赛况会继续在频道放送。观众朋友先休息一下。
好，今天在我们的新北市泰山体育馆18、19号连续2天哦，热闹的举办这个别开生面的第1届台湾美式躲避球锦标赛。因为可能过往观众朋友对于这项运动的了解哦，可能停留在全明星运动会，是，或者是早年哦，我们曾经这个很有名的好莱坞电影《铁男躲避球》大家可能在印象停留在那边。对，那透过今天的转播呢，可以让大家更了解美躲的这个技巧面啦、文化面啦，还有各方面的一些内容。对，打美躲的乐趣。对，打美躲的乐趣。那转播平台呢，一样是由这个中华民国美式躲避球协会的脸书粉专，以及大家的好朋友 Hot Sports 跟动之 Sports 的 YouTube 频道都可以欣赏到。对，我们今天一连串密集的比赛，男子组10队，女子组8队哦，大家在预赛要先打一个循环。主播台的 Likey 刚才也是代表台中在出赛，然后现在再上来主播台跟我们分享一下他打美躲的经验，待会还要继续比赛。对，其实我是偷偷上来主播台先做一下情搜，了解，看一下哪一位选手好像真的蛮厉害的，我等一下先小心那一位选手。是。好，刚才在女子组的比赛结束之后，因为我们是男女组这样一直不断的穿插混合这样，对，待会又会是一场男子组的较量。那你平常练球会跟男子球员一起练吗？会耶，其实棒球运动，以棒球运动来说，平常比较常从事棒球运动。对，其实基本上女生真的很少。是，而且加上除了我觉得棒球是一个技术性比较高一点的运动以外，就是也很少女生可能会去红土这样晒啊，然后粉成这样子，对啊，所以就会比较常跟男生一起进行棒球运动。但美式躲避球，我觉得它就会有男女混。而且因为我刚刚有提到，因为美式躲避球它的球是软的，它的安全性的问题比较不会有疑虑，那所以跟男生运动其实是 OK 没有问题的。是。所以美式躲避球其实蛮常会看到，男生跟女生互相可能练习啊、PK 啊、对打。搞不好有时候女生的技巧混合对女生的技巧搞不好都还比男生还要好。女生好像特别会躲。对，男生可能都会比较不想蹲下去接啦，不想把自己的面积缩到最小。男生嘛，他们就可能觉得我可以接得到，对，我可以接，这个都会挑战一下，有时候都会觉得接不到。好，待会要来进行的是新北市的白队来对上台中市哦。这次台中市也是男子跟女子都有派队。大家的球速其实都很快。对啊，大家可能以前都有玩过类似像投掷性的运动吗？或者是有可能，因为像 Likey 是这个棒垒底的，那前一位上来转播的 Gino 他就是排球底的，对，所以其实杀球的那个瞬间吗？他说他比较应用在，我不确定他是不是在投掷的方面，但是他觉得就是打美躲对于他觉得跟打排球是非常两个天平两端的运动，因为美躲我们是要去闪避，是我们要尽量离球远一点，但是排球要不断的去接球，对，一定要想办法去接到那一颗球，对，没错，所以有时候他自己那个开关也要调整一下，因为排球他们是要扑去接那颗球，对，没错，但是我们美式躲避球要扑去闪那一颗球，对，但是他们是要去去接这样子，对，是蛮有趣的。那他说也当然是因为性质很不同，所以帮助他在排球运动之余也是做一种调试。对。其实我们今天来这边，其实看到美式躲避球有蛮多都是单球相关出来的。对啊，因为他们可能都有来教过我们之前像单球运动啊，或是像其他另外一种跟美式躲避球很像的复式躲避球这项运动。包含有一些队伍，刚刚理事长分享，他其实有一些以前就是打传统日式躲避球的，只有一颗的那一种，就我们以前小时候玩的，国小体育课然后在美躲开始风行之后呢，就是也不能说转战，但是也就多一个经营的运动这样。对，所以其实大家的底子都还蛮丰富的。有我看得出来。男生基本上其实都不太会特别冲到前面再去丢，我有发现。哇，被接到了。
而且男生的场地还跟女生好像有大小是不太一样。对，男生好像男生要到中线，然后女生你们是可以趋前的更前面嘛？对，你们可以到对方的启动线那边。对，而且男生好像是以蓝色的格子为主，女生好像最后的底是到白色。第一局就结束了，很快，一瞬间。对啊，我刚刚还没有来得及看得清楚，是就已经结束了。代表他们的这个节奏是很快的，对，他们的出手命中率很高，所以哇，这边这个拖车，哇，一次中2个，场上现在人数是4打6哈，哇，接到，然后再还击，哇，对，跳起来就被对方给锁定，哇，一瞬间，刚刚原本是4打6，一瞬间的，对啊，现在变成对面只有2个人，现在突然变成2打4了，对，2打4，哇，接到了，男生真的很会接球。可能刚好那个位置是他，对他擅长的，他用捧的方式，哇！你看一瞬间又结束一场比赛了。对，这个新北市白队跟台东市这组较量，我觉得是目前转播到现在真的最快的哦。你看15分钟的比赛，他们现在大概打了2分半，2分多的时候就已经打2局了，平均在1分多钟1局，哇哦！哇！哇，跳得好高，跳得好高啊！我还有看过在空中劈腿的啊，有哦，或者是在空中呈现一个一致性的，哇，那个蛮厉害的。协调性要非常非常的好，才可以做到这项运动。那当然，运动之余，大家都还是有穿护膝，保护自己，不要让自己受伤。是。尤其我发现美朵很多高阶技巧都是会用膝盖去做一个滑的动作，对，去做一个滑或者去做一个缓冲都有。对，所以护膝真的非常非常的重要，建议大家选厚一点的护膝。好，这一局轮到台中市第一次在人数上占优喽。哇，这里被打到，好可惜啊！剩2个，哇，不错，他2颗球，第2颗有击中，对，而且他是把球把他手上那颗球打掉，打掉也算是出局。还是一样跳非常非常的高，哇，被插到了哈，他有举手示意了，场上剩1个。而且我觉得男生打球很厉害的，像你看刚刚那一球，他是看着前面那个，但丢斜对角，对，而且丢的，对，而且丢的好准。哇，插到了，哇，很有运动家精神呢。对啊，诚实以报。对，诚实以报。
好像也是梅朵蛮注重的一个环节，对，看一下，哇，有应该是那个头带后面的揪对，他有感觉到一阵风这样削过，绑了头带就算是他身体的延伸了，对。哇，那这样的话 ，Likey 如果辫子被打到也算了。对，其实我们都会去想，我们之前就有过，所以那时候我就把自己的可能像绑一些包包头啊之类的，尽量让缩小自己的一些头发发型造型的面积。但其实我有发现，男生丢的球，他们好像都习惯用侧边出手。喜欢用侧丢。对，我是看人。这次跳很高，但被抓中了。现在有去尝试侧投吗？有其实最一开始比较偏向侧投类，3/4，以棒球来讲的话，对。但后来好像渐渐习惯是用上压的方式进行控球，因为这样好像会比较看起来比较有威胁性。比较威胁性。哇，那在去年我们这个12场赛打得那么精彩，然后马上 WBC 也要开始了，资格赛也要开始了。那作为一个跟棒球这个有结合的，你怎么看？我觉得去年能够，去年其实算体育大年吧，真的是体育大年，真的，因为我们在奥运上面有非常非常亮眼的表现，对，然后再加上我们在世界棒球12强拿到了冠军，对，哇，不可思议。是，我觉得像你们这种棒球类的创作者，哇，都有收获红利哦。对啦，也是这样说，对。但我们也很开心看到台湾的体育，其实在上面就是有一些进步，然后大家也开始疯狂的喜欢棒球啊。像我觉得那阵子棒球热潮非常非常热，真的，所有的结合啊、商品结合或什么的，大家都非常非常疯狂这件事情。而且我觉得这样对于球员的表现其实也是有加持的。是。也很开心啦，很开心看到现在变成这个样子。因为其实我从非常非常小就开始看棒球。以前的那个年代，刚好我经历到假球案，是，对，那个时候真的没有人来看球，对，但现在是一票难求，我觉得蛮好的，算是一个从谷底慢慢这样，大家经营努力，再把球迷的信心再找回来，这样是，我觉得蛮好的。那也希望我们的梅朵在这个协会还有大家的努力下，我们持续推广，然后更多的基层啊，还有民众能够体验参与到这项赛事的魅力哦，然后希望可以在社会上慢慢这个举办赛事的频率越来越频繁，对，然后年龄层越来越广，对，让大家体验到，台湾其实不只有棒球，不只有篮球这样的主流运动，其实还是有很多有趣，然后适合这个不限年龄层、不限性别的项目可以来从事，真的，而且安全性又没有什么太大疑虑。对，而且它场地其实也还 OK， 只要一个排球场就可以打了。其实，在台湾也是蛮多这样的复合式场地，是。哇哦，跳得非常高，对啊！而且跳起来还要把脚再往上收一点，对，不是说只跳起来就好，真的不容易。打到他的膝盖了。哇，这里也被还击，很精准哦。对。通常我们都会说，如果今天对方有出球的瞬间，我们这边有被打到了，没关系，但我们一定要再回击，是抓紧那个空档。好，比赛时间走到最后的1/3，现在局数上新北市白队有着4-1的绝对优势哦。哇！1号选手对，又是一个隔山打牛。对，他直接在原地偷偷出球。对，你看他其实用蹲的，他就可以出球了。对，他都会刚好去瞄准那个没有在注意场上的一些，感觉有点那个捕手底哦。对，很习惯跪着出球的方式。
节奏变得很快。对，没错。双方球员都在看准对方趋前去做投掷的瞬间哦，去给予进攻。哇，又一个被打出去。哎呦，很突然的变成5打1了。是的。哇，水哦！台北市白队哈，现在硕果仅存1名球员，但是哇，自己没有挡下，觉得有点可惜。对。台中市也扳回一城，4比2。刚才这一球啊，66号的王连年，哇，他觉得他差不多要掌握到了，但是对，还是有点可惜，真的很可惜。那这2天的比赛 ，Likey 就北上，然后在从事美朵之外，后面还有什么安排吗？应该也不是说北上，应该说队员们是北上，但只是刚好我们其他人有些还是住台北，我自己本身是住在台北市这样。然后我们就是会看比赛，但我明天早上要先去一个路跑活动。哦，哇，你也是真的是每天都是充满在这个运动体育的氛围里面，还蛮喜欢的，蛮喜欢的，而且也蛮健康的。这几年台湾的路跑风气其实也很风行。对，而且我觉得其实路跑这项运动很是一种挑战。平常主播有在路跑吗？我没有去参与赛事，但是有慢跑的习惯。对，因为像我们可能报名了一个比赛，报半马或全马，其实那真的是一个挑战，在练习的过程中，因为那种东西并不是当下可能或前几天练几个小时，对，通常都是3个月到2个月，它都是累积，对，一个准备。那段时间真的是痛苦啊，痛苦。但我觉得路跑活动非常非常推荐给大家去尝试的原因，是因为它真的可以让你就是忘掉很多的烦恼，然后你过了这一关，你会真的有一种进步的感觉，可以去挑战自己啦。对。一转眼又剩一个人，又是他，王连年，哇，这一次没办法，哇，他的背部被锁定了，台中市又扳回一城了，现在谁输谁赢其实很难说。对，他们开始有点后来居上的方，你看2个打1个，命中率很高。对，哇哦，那最后以他们的节奏，最后这场不到1分半，对，还是大有可为哦。会不会今天的第一个平局就会在这场比赛诞生呢？我们持续来看下去。那平局的话会进行各拿积分啊？他们对，因为他们是在预赛阶段，对。那好像也蛮好的。对，还不错。哇，好准！男生打斜对角的能力真的很强，那也是因为他们力气可能比较大一点，是有能力把球送到斜对角，也打得很准。没错。而且我觉得这种出其不意，你球速要有一定的速度才有那个效果。对，不然很容易就被接到。对，接到蛮不得不很伤哦，接到很伤。哇，又接到一颗。哇，对，中场比数响起啊，很可惜。对，那这样子啊，我们恭喜新北市白队以局数4比3拿下胜利啊。但是台中市也让我们看到了一个不放弃的精神。对，只是可惜哦，最后留给他们的时间不多了。好，双方结束比赛啊，这是一个精彩的较量，双方也是击掌，然后持续展开单循环后面的挑战。我们的第一场地进行场地整理，待会回来。
在今天周六时光1月18号，我们的第一届台湾美式躲避球锦标赛从上午表定的9点40分，今天一连串密集的赛事，我们计划是一路举行到晚间的6点钟。那地点是在新北市泰山体育馆，所以如果有观众朋友对于想亲自感受一下美朵的魅力的话呢，这个也可以亲临现场，然后来欣赏一下现场，因为毕竟看转播画面跟现场的那个张力，我觉得还是有差的。对，毕竟我觉得运动赛事其实很多时候都要自己亲身的，就是来到现场才会能够感受那个魅力。像棒球也是一项，对，棒球你可能打出去好像全垒打，很多人都在尖叫，但其实来现场就知道，超级多人都在尖叫，而且尖叫的程度是不一样的。没错，而且这几年很多球迷不管是看棒球的门道，还是看啦啦队的热闹，我觉得是已经变成一个合家都很适合欢乐的一个亲子运动。而且我也觉得像棒球运动，他们其实很常会结合一些主题日，对，他们会有一些搭配。举个例来说，像宠物日，我就还蛮喜欢各球团去举办一些对，然后可以让宠物也一同进来欢乐，我觉得蛮好的。对，好，那我们的第一场地马上要来进行的，同样是男子组的比赛，由宜兰县对上台北市。今天男子的10支队伍在预赛阶段会打一个单循环采积分制，胜队可以拿下3分，败队呢也可以拿下1分。那如果是平手的话，就会各拿2分。在打完一个循环之后，我们以积分的方式，然后去选择4强。对。我发现体育人不管是从事任何一项运动，都会有那种胜负欲。一定的吗？我现在这几年因为比较尝试可能是登山或者是慢跑，然后这种比较自己跟自己比较、跟自己对话的这种运动。但我觉得以体育精神上了场，当然就是全力以赴这样子。对，我们一定要拿到冠军。这是一个很重要的 mindset， 没错。哇，2号他的假动作也做得太可怕了。对。我觉得美朵假动作真的是一门学问。是一个进阶技巧，你要怎么骗得有效，然后去抓那个时间差，对，真的蛮不错的。而且又不能够就是动作做太大，很容易被打到。哇，台北市的攻势快很准哦。对，刚才的左右两边2球。把宜兰县的2名球员送出场外了。这支由我们中华民国美式躲避球协会理事长李承安领军的台北市，刚才转播他们的几场比赛，确实他们的实力整体的均衡度很高。好，贝里。假动作，出手啦！出手也是快很准他的这个声东击西还蛮厉害的。对，也就是我们刚刚提到，男生都很喜欢打对角，而且又打得很准。也是为了今天的比赛协会大概准备了半年的时间，对，包含场地的协调啦，然后球队的邀请，因为不止这一次有我们国内的队伍，包含有来自香港、来自日本的队伍，所以其实在做国际上协调也是花了好一番力气，但是就是为了让这第一届的美朵锦标赛可以这个国际化一点，然后大家也可以利用这次机会。美朵爱好者齐聚一堂，然后刚好也顺便跟国际做个交流，我觉得这是蛮不错的，也很辛苦，就是今天的所有的工作人员，对，然后还有也感谢我们的赞助商们，是，还有转播单位、转播平台，让这样的运动能够更推广出去，给大家知道。其实这一次大家齐聚一堂很难得所以这个比赛 sponsor 之一的台湾众兴实业，他们有设置一个这个球衣交换区，所以就是呢，大家今天比完之后，可以在那个区域，你如果有意的话，你可以把你的自己球衣挂上去，然后你可以选一件你喜欢的带走。
做一种另类的球衣交换。了解，我相信如果Nike 去挂的话，应该很多人想跟你换。那我可以去换一颗球吗？说到提到球，刚刚其实有队友跟我分享到，其实我们的球，刚刚李长也有讲到嘛，它是 Made in Taiwan， 就是我们台湾制造的，而且也只有在台湾买得到美式躲避球，其他地方是买不到的。是，我觉得蛮好的。其实台湾非常多这个，我们除了这几年诞生了很多世界冠军的选手之外，其实台湾在体育制造业真的还是有很多的隐形冠军，是包含我们的纺织业，很多机能布料啊，也都是 Made in Taiwan。对，然后更不用讲球类的制作也是。而且除此之外，我近年来也有感受得到，台湾越来越在推动运动科技这件事情。对，其实现在有蛮多像科技的一些帮助啊，然后或者是可能像检测，它都可以帮助我们，就是在运动表现上有更好的一个发展。没错，尤其现在大家都要冠上一个 AI 哦，希望这个 AI 的领域融合到方方面面，这样子是。运动也一定要融合一下。像这次的12强啊，情搜我觉得就是一个蛮重要的一个关键。对。哇，这里出击接到了吗？哇，他接到了！哇，注意安全，但真的好厉害，可惜出界了。对，出界了，可能刚刚手上的那一颗球还是没有拿到。好，现在场上变成一个 solo 的局面，1-1。哇，两个都很紧张哎，因为你等于是这一局的胜负压力就在你们身上了。哇，两球被挡下，还有一颗。哇，这个让我感觉到有点像那个西洋斗剑士一样。你每一次出击，你都是伴随着这种风险、致命的风险。对，没错。所以都要赢。而且这边也跟大家讲一下，就是我也是后来才知道，因为其实我们现在一个人的时候很紧张，我们是没有办法顾到后面去从后面拿球的，所以我们都会从侧面，对，会比较看得到球在哪里。确实，因为你的眼神一定离不开对方啊，你不敢去看后面的位置。没错。哇，双方都是2球在手啊，所以他们的武器也是他们的盾牌。主播这样看他们的丢球动作跟防守动作，你觉得哪一个会赢？不好说，但是我觉得以体力方面来讲，我觉得台北市的选手一直在保留体力，所以我觉得他可能等一下会打一个时间差，或者是突然的一个，我不确定啦，但我这样看是这样。同时，对，因为你看他都以静带动，他都蜷缩在角落，反而是宜兰的11号，他比较多范围在走来走去这样。毕竟场地也蛮大的。对，就是我觉得这个选手的特性，看他想要怎么去弄。哎呀！哇，刚才被挡掉了吗？对，好像蛮惊险的。很惊险，很惊险！我以为他膝盖要中箭了。来，继续两个人的 solo。哎，好像烧到了吗？没有，继续。真的很惊险。对。还有他头发够短。如果是女生的话，辫子像我这种辫子的话，可能就会有人蛮容易笑到的。哎，要小心踩线啊！哇，他闪起来也是灵活的。其实像我们都会说，蹲在角落会比较不好打，但其实角落很容易就踩到线，因为脑袋会忘记，会想闪躲。哇啊！重心偏的时候他没有去做追击，对，刚刚也觉得有点可惜。不过没关系。哇！没了！哇！跳！哇！好厉害，好厉害！哇！这一场生死搏斗真的是很刺激，非常的精彩。而且他刚刚马上躲完2颗之后，立马扣out对面的场外，赶快给球，没错，直接做反击。哇！哇，这一局还有戏哦！这2位选手的1对1啊。双方都在对方的这个出手秒数之间在做权衡。我发现宜兰
的这名选手，他有时候会拿3颗球，然后那个 shot clock 的时候，他可能就随意先丢1颗，对，没错，然后他再去观察，他没有再随意的浪费他的体力。哇，其实这个面积蛮好打的，蛮可惜的。哇，我在想，如果刚才他丢，他可能是用滚动的方式去闪躲。真的。哇，真的是闪躲教科书，各种姿势都出现了。我也是自从看到大家打梅朵之后，才知道原来闪躲这么多动作，真的需要一些想象力的。哇，那就恭喜台北市喽！哇哦，恭喜精彩 Patrick， 对。但2个人站到最后真的非常非常不容易。哇，这一场很精彩，最后靠着台北市8号简嘉宏 Patrick， 看一下刚才精彩的表现。哇，终于这颗得分了，他也是哇，如释重负的感觉啊！不然其实那个1对1的紧张感还有体力的消耗，真的。哇，理事长被打到了，对 ，AD 出局了，而且好像还中头，不好闪啊，不好闪。现在宜兰这边还是6名选手都在场上。哇，台北又被削减了1位。现在场上双方人数差了1倍了。哇，这边也还击，把对方的14号给送出局。但其实我有发现梅朵的左撇子比例好像蛮高的。好像场上其实也有蛮多左撇子的选手。左撇子丢的球路也会蛮不一样，对，不太一样。对，还会出来的感觉会不太一样，会让大家会有一种吓到的感觉。这一局看起来是宜兰县比较占优哦。对他们现在场上还有4个人，台北市对只剩下2个。但是刚才这个 solo 精彩表现的简嘉宏 Patrick 他还在场上，感觉只要他还在场上呢，台北市就还有机会。对，还很难说。旁边的队友也是帮忙在提示大表的时间哈。好，台北市2位选手进攻，一真一假，还是2打4。对，还是2打4，持续这样的焦灼下去哈。可能没有等到一个非常好的时间差，他们可能不会轻易出手。因为毕竟他们现在人数上面是弱势。男生的假动作做的真的很真，对，是很用力去扣，对，是会有让别人会有闪躲动作，对，会有闪躲的欲望。像女生可能就大概看得出来会应该不会出球这样，因为这也考验你那个球抓在手上，你对它的把握度是，因为你没抓好，可能真的就送出去了，对，就送球给别人，对。现在宜兰县也是要把握时间啊，剩2分钟而已。他们现在还是局数落后的状况，所以如果迟迟没有办法解决掉
台北市的这2位选手，那他们对也没有办法取得这场比赛的胜利啊。相信台北市现在也不敢出手，原因也是因为慢慢的耗时间。哇，他们在不知不觉中又把对方的一围给消耗掉了，所以持久战感觉是他们擅长的东西哦。是。这场对决是一个持久战，包含刚才的1对1，到刚才的我们看到的4对2，都是双方不断的在来回的攻防中。哇 ，Patrick 出局了。对 ，Patrick 在一瞬间突然出局。好，那这样子硕果仅存的。持续考验着台北市1打3，对，1打3，还有1分半，加油！撑得住吗？哎呦，难说，再来吗？再来一个，小心小心！哇，他把对方一个带走，对，哇，再带一个吗？对，没挡好，很多时候都会发生这种没挡好。哎呦，又是1打1。哇，跳起来！好像差一点追击！没有，再一个！哇，好可惜！哇，真的是使尽了浑身解数啊！缓一下。台北市99号的黄崇维啊，刚才是简家宏，现在换黄崇维。一个人在扛住，哇 ，safe，裁判说是 safe， 很接近，我有感觉他右边的衣服贴着过去，对，他们真的很擅长用滑行的方式去做一个躲避。看又来了，宜兰这边的84号吕灿宇同样也是很精彩啊，他的攻势。而且他是一个左手选手，是，对，球路也会比较不一样一点。非常跳，再来有了哇！7秒的时候是1比1，恭喜吕灿宇哦。所以应该剩下4秒，双方对就直接是各拿积分的方式啊，平局的方式哇！这一局真的。如果要选这一局的 MVP， 就绝对是吕灿宇了。对，刚才那一球太关键了，真的。而且这场比赛也真的蛮精彩，是蛮精彩的，很多这种 solo 的情况出现，也让我们看出来运动员不放弃的一个精神。没错，不到最后一刻都很难讲。这个也是蛮重要的。哇，精彩哦。好，那这样子，宜兰跟台北因为是平局，所以呢双方是各拿2分积分。好，我们的第1场地进行整理，待会再回到第1届美式躲避球锦标赛的转播现场。
这几天呢，台湾因为有这个寒流来袭啊，其实都蛮冷的。但是今天18、19号，我们看到太阳出来了，其实是一个很舒服、很适合运动的天气。对啊。那在我们的新北泰山体育馆里面呢，今天也是为大家举办非常热血，然后呢也很别开生面的第1届台湾美式躲避球的锦标赛。对，今天其实蛮多选手也是来出赛之外啊，也是跟自己的亲朋好友啦齐聚一堂，然后来看看这样的一起共襄盛举，一起共襄盛举。因为其实美式躲避球它比较算是一个比较新的运动，对，比较对。那我觉得今天看到其实有蛮多队伍啊，或是蛮多人、蛮多亲朋好友一起来看，或是像可能观众、粉丝一起来看，我觉得蛮好的。对，大家都可以来现场感受一下我们美式躲避球的魅力，是顺便帮选手加油这样。对。好，在我们的转播场地马上要进行的是新北市对上台北市 A 队的女子组的比赛。一场双北大战。今天 Nike 也是又比赛又讲评哈，也是蛮不一样的。待会12点也有一个你们的比赛要出席这样子。但也透过就是来这边有机会来这边转播，轻松一下，对，更了解美队的一个球风跟战术，对，搞不好等等我就。不过这资讯量有点大哦，因为选手蛮多的。有，我都有记在心上，哪一位选手比较厉害，尽量闪开。像我们去年也有参加美式躲避球的比赛，对，那其实有蛮多选手都是有看过，像这一位选手，从右边数来第2位选手，他之前曾经是我们队长哦，他很厉害，大家不要看他这样小小只的，等等你们看到他丢的球就会吓到了。我们6号选手。好，打气完之后，马上要展开哈。台北市这次兵强马壮，女子组派了 A、B 2队，刚才也进行了他们的内战。那 A 队的实力是更上一层的，所以他们的精锐都在 A 队。对。双北大战，相信一定很精彩。是的。好可惜，新北市这边漏了一颗球。没抓好，刚好滚过去。对，我们看到台北 A 队扣了，马上这个示意他的队友，这里做一个大动作的闪避之后，背部门洞大开，还是被打到了。对，还是被打到了。瞬间2人出局。看一下刚刚他们的手指战术，利用球的遮蔽哦，在比这个暗号，然后示意队友要往哪个方向进攻，才不会说同时出了那么多球是无效的。对。一转眼，新北市只剩3个人。对啊，所以我说台北市 A 队是真的劲旅啊。实力对。哇，接到了！刚刚82号新北市82号选手，他手上拿着一颗球，肚子又找不到一颗球，厉害！所以马上把6号给救回来。吴若宁也是Nike刚提到哈，要可以重点关注的一名，对，重点关注的一名选手，他很会声东击西，会看着你打着你隔壁的那个人。其实要不看着对方，然后打到他，我觉得真的非常非常难。哇，若宁好可惜，对，没有办法发，没有挡好，好可惜。好，徐前出球了，哇，都没有打到啊。
后撤的速度太慢哈。对，就是把自己身体暴露在对方的成功率很高的进攻范围内。像刚刚有提到，我们会有很多人用滑的方式去进行，就是逃走。刚刚我看到一位选手从左边滑到右边过去，很厉害，完全都没有被打到。那他的这个护膝的品质要很好。对，哇！一转眼间，台北是非常厉害，台北是 A 队的战术执行力很高。你看他们在讲话的过程中，直接来一个出其不意。对，要小心。这边拿完球在启动线马上发动快攻哈。台北是 A 队的23号陈品瑜选手，也是我们这个中华民国美式躲避球协会的秘书长。也是我们的躲避球秘书长。对，所以他从事协会的营运工作之外啊，我发现他在队伍里面也是，你看很重要的一位，马上把对方的一个给打出局了。侧身的闪躲，跳跃的闪躲，一连串的攻势。哇，这边打中他的膝盖。台北市 A 队哦，出手的成功率非常的高，现在把新北市人数削减到最后的3位。战术6号扣了，成功打中，完全完美的执行。对，哇，接到了，又在救一位回来，瞬间扳回局势。其实我觉得接球，美式躲避球很特别，接球它会可以救回一个，对方又会出局，其实这样会有很大的一个差别，此消彼长。对，就是2个人的差距。哇，我们秘书长出局了。现在剩下最后2位。现在局势刚才因为那一个接球哦，瞬间反转了。所以我们说，在美朵要拐气的 play 哦，应该就是接球。对，一接到气势完全就不一样。没错。其实这在蛮多的运动场上，其实拐气这个东西我还蛮相信的。真的哈，这个就突然很妙，那个运突然转了就不一样了。是。哇，烧到了！哇，这边救到了！哇，太厉害了！我们恭喜新北市！哇，这一局后来居上，吴若宁呢还是展现了他的实力哈。包含当扣了的准确度，还有刚才那一个接球，你看，哇，这个一接，接住，哇，掌握到，没有问题。要小心，还是要小心，还是要小心。最重要就是还是要小心。这场激烈的较量，还剩下8分钟左右，双方现在是1比1。哇，打到了！哇，这边攻对方的最右边的选手成功。哇，再一个，哇，那个球我觉得新北市的气势起来了。对。
好，比赛持续在进行。这场女子组的较量哈，哇，这里被挡下，人数上依旧是新北市占优，4名选手，台北市 A 队3位选手。哇，这边打一个大斜角，吴若宁发动攻势。被 block 住，刚才的攻势来自陈品瑜，也是协会的秘书长。他对于台北市 A 队很重要，很多 call 是由他的下令，刚才又给了队友们指示。哇哦，双方交错的攻势，火力的密集，哇，好会闪！哇，有时候选手在做区前进攻的时候，也是把自己暴露在危险之中。好，台北市 A 队剩下2位。2个往前做，是真的攻势吗？哇，互换一个密集的火力交错，最后看一下，哇，那台北市 A 队再削减了1位，好，只剩下我们23号李品瑜秘书长，哇，自己1打1，这个球 block 住。哇，这里裁判上前示意，好像有一些情况哦。是刚才示意他手臂被削到了吗？那应该是削到了。好，那看一下刚才的慢动作，这一球送出去啊，所以可能透过慢动作，裁判明察秋毫，发现还是击中了品瑜选手的手臂哦，所以最后胜利是由新北市给拿下。那比赛还有5分钟。今天的转播可以透过中华民国美式躲避球协会的脸书粉专有直播之外，在 YouTube 也可以收看 Hot Sports 跟动资 Sports。过往要看到这个美朵的比赛比较少，但是在李承安 AD 理事长的这个推广下，其实在 YouTube 上还是可以搜寻到一些相关的内容。过往他有这个邀请过，包含健身网红啦，包含我们台湾的民意代表啦，都有参与过，让他们来体验这样美朵的比赛啊。所以在推广上也是很用心。那说到美朵过去，应该说躲避球这项运动过去的影视作品或者漫画作品，大家这个最熟悉。如果观众朋友跟我一样是7年级生的话，小时候应该都看过这个斗球儿弹平啊，来自日本的动漫作品，作者是月田哲弘老师。这个在过往的1989年开始连载一直到1995年。然后弹平小时候非常也算是这个早期这个有点夸张的体育番哦，他们都有这个火焰球啊，还有什么分身攻击啊，搞得像这个超能力一样，也是蛮有趣的。但那个就是我们小时候比较从事场上只有1颗的这种传统日系的躲避球。然后一直到2004年，这个推出了美国这个好莱坞的电影以躲避球，而且是美式躲避球为背景的这个铁男躲避球啊，非常好笑的一部电影，由这个文斯范恩跟班史提勒主演。哇，这一球接到，价值连城。
削减新北市人数的同时，也把一个队友给补回来了。但是因为现在在总局数上呢，台北市 A 队是1分落后，是1局落后的，所以他们也不能高兴的太早。现在大秒还剩下2分半而已，如果他们没有办法把对方的最后2个人给 K 掉的话，他们还是没有办法拿下这个局数。哇哦，成功吗？没有。非常会闪的6号吴若宁，哇，最后还是给他们拿下了。这样子，台北市 A 队拿下这关键的1局，在心态上就可以比较稳一点了。因为双方局数是2-2，比赛还剩下大概2分钟左右。如果待会这2分钟没有办法打完的话，那双方就是平局的情况，那积分上就会是各拿2分。不断的 fake 假动作，哇，这个大蛙跳可惜了，还是被触碰到了。还有45秒，新北市现在人数上有绝对的优势哦。要不要把攻势打得密集一点呢？因为现在双方这样子是2-2，积分上是各拿2分啦。但如果能够获胜的话呢，是可以拿下3分的。所以最后这20几秒要拼一下吗？哦，要拼一下。好，那这样子还剩下18秒，那台北市 A 队就要想办法，可以。最后的12秒能够把时间拖完，很关键。7秒很关键。哇，好，恭喜他把时间走完了，他完成了任务哦。台北市 A 队最后靠着硕果仅存的选手10号的张景祥，帮助队伍还是把局数拖在了2-2，这样子双方是一个平局，那在积分上是各拿2分。好，我们等待球员结束后退场，然后下一组在场边会做一个简短的热身跟场地整理，我们待会再回到比赛的场地。
好，再回到我们的转播现场。待会在我们的转播场地要进行的是新竹市来对上台北市的男子组比赛，也是实力相近啊，都很厉害的2支队伍。那在主播台这边呢，我们刚才也要送走了 Likey， 他要回去代表这个台中市女队比赛。那我们在主播台呢，还是很开心，持续荣幸邀请到中华民国美式躲避球协会的秘书应慈秘书小慈来这个我们分享他参与美躲的一些相关经验。这样，小慈你好。好 ，Hello， 现场观众大家好。啊，小慈，这一届啊，刚跟 AD 聊，他说协会其实大家也筹备大概半年左右的时间，是，然后这阵子大家应该也都蛮忙的，但今天看到这样的成果，应该还不错吧？有，看到这样的成果，其实蛮满意的。就是这段时间的付出，它确实就是哇，原来这么多人来参与，18队是这个画面，是这个场面，是非常热闹。而且更难能可贵的是，不只有我们台湾国内的队伍，还邀请到了香港，邀请到了日本，这样很有国际化的感觉。是，然后协会也是在2022年成立，非常年轻，刚才场上人数的集中哈，现在新竹是4名球员，而在台北这边还有5位。哇，理事长躲一下，躲过了。哇，他躲过就不起来了。好，刚才应该是被击中了啊。因为协会的人都蛮年轻的，你平常在里面的运作，大家的氛围怎么样？我们其实因为是比较年轻化的群体，所以大家其实比较没有像那种很有压力的感觉。大家就其实比起像是同事，大家比较像朋友。对，就是大家都可以随时抛出就是比较新的 idea。对。哇！现在新竹市仅剩下1位选手了。对，那因为现在新竹了，对，他们在收球。对，现在5颗跟1颗。哇！密集的弹雨啊，考验邓志成。他的挡球能力跟闪躲能力，但这也不急哈，慢慢的一个处理掉。哇，手上没有武器了，还有一颗。现在就看台北市怎么运用团队合作跟战术。通常如果像是小慈在场上仅剩下你自己一个的话，你会怎么样的模式会比较是你习惯的处理方式？其实也是不能太急躁，因为比赛是有时间限制的嘛。对。那通常会去看时间剩下多久。如果今天赛事一开始的话，我们可能就是会就是可以先出局，然后开新的一局，去把下一场的积分拿下来。那如果今天后面大概剩下2分钟、1分钟，就会想办法一颗一颗来，然后可以活到最后。对，因为今天这场比赛是只要时间到，场上还有人，他其实这局就不计分。对。好，那刚才台北市靠着这个密集的火网，还是把邓志成给出局了，所以他们率先拿下第1局的开张。这假动作，哇！他们3位选手的动作超级一致就是非常考验大家的默契。对，我觉得这一定是平常训练有素，然后整个默契。他们看3个几乎那个同步率非常高，这样才能够骗到对手。因为你看出球的是哪一个？对啊，对手根本不知道他要躲哪一个方向。真的是从这种细节就可以看得出来一支队伍的训练状况跟成熟度哈。
那因为目前在推广上面，美朵的从事人口还是以双北市比较多。是对。那平常如果观众朋友他们想参与或是想体验的话，可以有哪一些渠道呢？我们目前就是每一个月的月底都会在我们的 IG 的粉丝专页Dodgeball Taiwan 公布，就是下一个月各个地方协会或者是俱乐部他们所开的场次。那大家就可以去选择就是离自己居住地比较近的，或是时间上比较方便的地方去参与，这样。是，所以也会有一些这种新手 friendly 的模式让大家去玩玩看。预告一下，我们的1月底或是2月初这段时间会在高雄开一场新手村所以有兴趣的大家可以就是关注一下我们的粉专，我们这几天会释出消息。粉专赶快订阅追起来哈！哇，好，瞬间又结束了一局哈，所以台北市整体实力上看起来还是技高一筹。平常因为大家都有自己的工作啊，繁忙，所以练的话，男女混练的几率都比较多吧。我们通常就是会固定，像台北市协会就是固定每个礼拜日早上会练习。每个礼拜日早上，对，然后大家其实时间固定下来，大家其实都会把时间空下来，然后能够多参加一次练习，就是多一次增进自己的机会。了解，场上人数现在还是维持在5对5，这边再投一个，想1换1，哇 ！AD 很诚实啊，自己举手出去了。诚实是我们美式独步球运动非常重要的一个原则，没错。对，因为你看，如果今天已经是非常正规，连裁判啊、转播摄影都有，如果平常在私底下练，根本就没有那么多眼睛在做判决，有时候真的就是考验选手自己的这个诚实度哈啊。精彩的 catch！ 哇，竟然是一个5打2的场面。好，这样子。现在新竹仅剩下1名选手在场上了，94号的李信荣。他想办法生存下去。是啊。这里刚才不抢拍去做进攻，他的考量是什么？他的考量就是，如果他今天球出去没有准的话，这样球权他是球数多，所以球权会在他身上。然后他们一开始掌握的节奏可能就会被对方带走。因为他们刚刚是人数多，比较有优势的情况下。对，因为有时候发现，对方已经出球了，然后是一个好的进攻机会，但选手还是有时候会慢一拍，或者是再观察一下，他不会选择第一时间打，就看各个情况不一样，对，做变化。好，这样台北市第3局也拿下了，目前在局数上是有着绝对的领先的。这里推车把对方骗起来，但是准度差一点，是没想救，没有救到。大家都很喜欢在地板上跳 breaking， 没错。我们其实不是美式独步球比赛，是街舞比赛，有点那个感觉。对，而且这一局一波攻势，大家感觉是毛起来狂丢啊，没有顾虑了，所以在人员上也是都有比较大幅度的削减。是，从北市5颗。
好，新竹3位选手手上各1颗，往右边攻击，2球都被 block 住。哇，再来！这种人数僵持、球数也差不多僵持的情况下，其实很考验，就考验哪一边的节奏先打出来，因为两边目前都是偏慢。对，都真假假，有时候那个真的攻势都埋伏在最后一刻。或者是3个人往前趋前，但实际上都不丢，或者只有1个丢。哇，这里哇，他觉得很可惜哈。哇，双方瞬间的消减，这样子现在新竹上是2比1，2比1，对，2个人，对。台北还有1位选手存活。前台北市球多，还是被砸到了哈。好，这样子新竹就扳回1局了，把局数追成1比3，但所剩的时间还有大概不到3分半的时间。再来就看两队是要打快节奏还是慢节奏。我觉得可能要快节奏了，因为时间拖下去，对新竹来说就是最终的就还是输掉了积分嘛，所以还不如快拼一波。来，哇，跳起来哈，跳起来闪起来那个动作看起来很漂亮，但是风险其实也很高。是，平常小C你们在练的时候也会有这个隔网吗？不会，不会有隔网。这次的隔网是特别的赛事准备的。对。哇，那这样子平常练，场地也要够大，不然这球飞来飞去，要去捡，其实也是蛮花时间的，是，对不对？所以平常练习最累的都不是球员，是捡球员。不过其实捡球员也蛮重要的，虽然他们在外围不是直接参与进攻或防守的，可是捡球的节奏如何让队友去提示他拿球，其实这也都是从很细微的角度去帮助比赛。因为我们的进攻时间是有10秒的限制，所以这段时间你今天捡球补给的速度越快，他们能够讨论战术的时间就会越长。了解，对。所以美式足球运动并不会说我今天只有在场上的球员比较重要，而是每一个人其实都扮演了非常重要的位置。对。你看，还好有这个网子可以很快捡到。如果平常你们飞出去，他就是要冲出去捡。哇，这运动下来，可能捡球的比里面的更累哦。是。有氧运动。真的是有氧运动。好，人数上台北是3位，新竹是2位。比赛即将进入到最后1分钟的读秒。哦，再打掉一个，来到2比2。来到2比2。目前看起来新竹是想快攻。台北是想要稳稳的结束把时间走完。对。不过整体上应该台北是没有什么悬念了，因为他们局数3比1，即便新竹拿下了这一局，剩余的分数也应该不够打了，所以应该其实会影响到后续如果平手的积分。对，我们会看胜局下去是看积分，所以能够多抢就多一个是没错，因为今天的男生10队他们这样单循环打下来。也是希望争取积分或者对战这些因素上的优势。
好，最后的5秒钟，他想把时间走完啊。好，这球被接到了。好，那这样子最后的结果还是由台北市拿下胜利哦，他们可以赚取到3分积分，败队的新竹则是1分积分进账。好，在双方球员最后的击掌致意之后，我们的第一场地进行整理，待会再回来看下一场比赛，将会是这个新北市的蓝队来对上桃园市，我们待会回来。好，时间来到下午的12点24分，在新北市泰山体育馆，我们持续进行第1届台湾美式躲避球锦标赛。我们看到男生的预赛持续在进行，即将上来就是新北市蓝队对上桃园市。主播台依旧是由我董静乔，然后现在我们搭配到的赛评是中华民国美式躲避球协会的秘书小慈，和我们一起来分享。小慈对这两队有什么样的了解吗？目前就是新北市练习的时间可能会比桃园市还要再久一点，对，因为新北市其实就是跟着协会在2022年的时间，那时候我们其实有办一些联赛的交流活动。那新北市目前蛮多球员都是在那时候已经有参赛，所以他们是第一批接触到的，也是对。然后桃园就是在近2年才开始接触这项运动。了解。所以在协会的推广下，其实当然我们希望看到美朵在全台各地都有越来越多的基层人数参与到，但在一开始还是以双北
是最多人参与的这个对的部分。好，看到他们的球衣上哦，理事长李承安，他这一场比赛来担任裁判咯。好，抢球回传拖车的攻势。好，讨论一下战术。哇，这里发动攻势，把新北的1号给送出去了。小石观察，觉得男子组的比赛跟女子组的比赛，当然除了男生的体力上的差距啊，还有球速上的差距，你觉得哪一些细节或者风格比较不太一样？如果以女生来讲，其实女生会比较容易稳下来，对，节奏会比较慢一点，节奏会相对比较慢，然后可能会比较谨慎在处理球上面。那男生的话，因为像刚您说到，他其实就是球速比较快，对，所以其实在攻击上面有一些比较快进快攻的时候，你就会发现大家其实就是一颗棒棒棒，然后人数就一下子就骤减很多，对。互丢的攻势都没有办法得手，下面是蓝队，现在场上还有5人，而桃园市则是满员的6人。我们这个7寸的泡棉球啊，有没有说它的使用寿命大概丢几次之后，会怎么样的情况才会做汰换？还是它的寿命很长？它的泡棉球，其实你只要在室内球场上，它的寿命当然会比较长。对。那我们通常做汰换，就是当它的表皮已经破损的时候，我们就会做汰换，因为它要在一个保证它是在就是充满气的状况下，它这样做投掷的动作，它会对比较顺一点。是。所以像如果你们平常不是都是在室内，有时候在户外练，有尘土啊，然后水泥地的摩擦，其实耗损也是。它其实耗损也会蛮快的。OK。听说这个球都是 Made in Taiwan， 是它是我们的 Joylight， 就是我们九路兴业所制造的泡棉球。对，然后您可以看到，就是它后面是国际指定的。对 ，WDBF， 对，我们的世界总会指定的球质。是。前桃园剩下3个人，对。不过新北这边刚才也是3个，但是又瞬间被小减了1个，剩下2位。新北这边是23号的郑仲元，搭配8号的李承哲。大家都想去拿那一颗球。对，因为场上不只是人数哈，还有另外一个因素是球速。对，所以也是要头脑也是在算呢。哇，这里李承哲被削到了他的右脚，场上剩下23号了。哇，他这个闪避不理想哈，跳的角度刚刚应该也没有办法预估是哪一个会出手，因为左右两边都有人。没错，最后背部被击中，仲元来跳，哇，好，这样桃园市拿了1局。那小石，你们在这一次协会
花了大概半年时间筹办第1届的锦标赛。从你的角色跟你负责的部分，你觉得遇到的困难或最后解决你最有成就感的东西是什么？我觉得其实推广到现在，比较难的是场地。场地的协调，对场地的协调，因为其实台湾的运动蛮多元的，然后其实我们大家其实都蛮爱运动的，所以其实在一些场地上面的租借，甚至是双北真的是大热门，对，我们真的是历经一番波折才有办法来到就是租借到这个泰山这么好的场地，是，对，哇，真的也是各方协调，因为像梅朵也是在这种室内的综合场馆进行啊，所以这边。可以变成羽毛球场，也可以变成排球场，是，所以其实跟各类的球类运动，大家都是在争抢这样的场地。对，主要是梅朵我们的场地使用的跟排球场是一样的，一样规格，对，没错。在这个长18公尺、宽9公尺的场地里面哦，我们说6颗球，然后对方对两边各6个人这样子。哇，这边想做一个1换1啊！哦，目前新北 catch 到1球，成功救回1个人，5号回来，然后瞬间这样桃园就剩1位了，所以这一局新北的机会很大哦，要把握住。时间暂停，哦，球出去了。桃园4球，需要先做出攻击。哇，这个闪躲擦身而过啊！哇！密集的你来我往哈，哇，还是砸中他了啊，很关键，很关键。对，目前双方比数1比1。看一下刚才最后一球跳起来的时候，右脚被砸到。大家都在拜年了。对，没错。一开始这个争抢球，然后回到启动线之后的攻势哦，真的是最激烈的时候。刚刚那一波攻势带走桃园2个人。场上呢是一堆动态同时在发生哈。是。挡掉。发现要当梅朵的裁判，其实也是蛮困难的耶。哇，那个火眼金睛，对，要观察好多动态，有时候还会有角度的视线差。没错，没错，对。好，4个人手上各1球，这边出手啊，都在瞄准李承哲，新北市这边的8号。最左方的这位选手，
哇，击中了。再一个吗？没有。中间的12号不断的在做假动作。一直不断的假动作混淆视听哦，但攻势主要都是由8号李承哲在发动。哇，这边15号也杀一个，出其不意。看起来是想先把8号拿下。因为每位选手的这个闪避的风格不一样，有人喜欢不断的移动，有人喜欢缩成一团去做阻挡的方式。对，哇，这里15号的对陈伟哲出局了，12号也出局了。哇，那就剩李承哲一个人了。哇。他进攻加挡子也是蛮成熟的哈，是，他也是第一批接触美式独步球的选手，难怪在经验上，因为刚刚转播到他的这个新北市蓝队哦，也有几局是最后只剩下他了，对，感觉这样的情况他已经司空见惯了，对，习以为常，对。哇，还是被击中了。好，这样桃园又拿下一局，现在局数上是2比1。最后这一局很关键。对啊，因为还剩下3分半不到的时间了当然以男生的速度，3分多钟要打一局是绝对 OK 的，绝对 OK， 甚至可能可以开到2局。开到2局，整局都是快攻的情况下。如果新北守住的话，就是跟桃园平手。对。但就要看双方前几波的攻势会怎么样发展，他们再去做时间战术上的调配。哇，在趁着对方开会的时候飙一颗，出其不意。对，出其不意。所以在场上其实真的要很关注。对 ，catch 15号，应该说战术的下达要很有效了，有时候你不需要，哇，这边也 catch 到一个，哇，关键的一曲，果然就像我们刚刚说的，快一点。1分钟就可以拿到一个这个真的是新北市蓝队做的最好的示范。关键局，对，决定这一场到底是由谁拿下胜利。抢球，回传，拖车攻击，哇，反而双方现在形成2比2之后都保守起来了呢，对。哇，来了！直接这一波来了，哇，混乱持续有情况在场上发生，哇，所以桃园瞬间又要被消耗完了吗？哇，一瞬间出了好多人，哇！新北蓝队密集的火网太可怕了，哇！结束了，哇塞，非常的快，非常快，刚才双方僵持，然后一瞬间逮到一个机会，就开始密集的火网。然后刚刚承哲那一颗球被补接之后，对，还最后的30秒钟以内也要来发动一波。
倒数最后10秒。好，等待比赛中场的哨声响起，恭喜新北蓝队以局数3-2险胜桃园市哦。他们也是靠着这个后来居上，跟刚才那2局这个电光石火般的密集火网哦，拿下了胜利。这样子积分上呢，他们可以带走3分，而输球的桃园市也还是会有败队1分的积分进账。我们在男子组10队整个循环打完，会以积分加总的方式，看是谁哪4队可以获得这个通往4强的门票。对，比完也利用这个时间拍照留念。那待会我们的第一场地会进行整理，回来的话，观众朋友，今天转播的第1场国际对决就要登场了，我会看到新竹市来对上日本的队伍哦。我们先休息一下，待会再回到我们第1届台湾美式躲避球锦标赛在泰山体育馆的精彩演出。
现如果掉在地上的时候，它会越来越紧，你直接讲一下，它不动了，为什么？现在讲到了，你在开始认真去想。我们第一场可以记得大家不在不久，我们在原地可以越来越远，方向很准确，而且我们每一场打我觉得越来越久，那到比赛后期大家小心越热，时候越来越紧，所以大家主要开始动。对，接球，这种球，一般球，太高了，一下来就顶不起，对，不是高了，放掉它。丢起来不用自在。第二个，你刚4个人出去，我们现在是讨论，应该是 Nike 要在看的时候，你自己去讲话之后，可以往外一站。如果你是最左边的，我们继续讲话之后，你会跟我对比，因为你可能会看不到，因为你手指有线，对对对，因为他会被你卡住一点。你觉得后面有人，这代表你可能太近。因为你在这边做，所以其实它有大分歧。你讲的是我们就在球，你有更大的空间，还有更大的空间。被反击的时候，你就是打然后就把这个，但是你这个就是，我这个3个3个，因为可能刚好跟大家的方向会不同，我一直有点影响大家，但没有关系，你就走进去，另外跟上来的人站回边线，因为你是左边，你上来之后，你会看到边线。不要怕你超线，你可以放你身上30分，放太近，我刚刚觉得太近了，太近之后，我怕打到你，怕打到我，然后没有球，没有发球，不是任何人的问题，只是一起我们稍微跟大家讲一下。你看有发球我就打球，所以我们防守的时候我也会，大家给我打离开一点，因为我怕我不小心死看会死。如果我要飞起来的时候，我怕不要。而且记得，给自己一点好发挥的空间，我给你队友一下好发挥，所以我们多看一下队友。不要，你就当做如果待会，你不要跑，再上去就不要绕出来。安全牌，其他的都来，其他的来，不要重叠，不要走在右旁边一点，我左边一点，不要下来，我也会，不打人说，好，左边一点，开始，直接喜欢这一种。
果是输球，再打反击。
27号球。
哎，适应一下 ，Hello 玉龙 ，Hello， 好，比赛还顺利吗？还不错，还不错，好，都可以吗？可以，好。